大家晚安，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火炙恁的网络好厝边，先甲大家先借问。阿选暗网环境，个伊拖着去车上暗网环境，个有咱的 Sandra 暗网环境，个有阿聪阿杰暗网环境，个有厝人甲0287暗网环境，欢迎大家来。我讲无漏高去，我漏掉谁吗？大家晚安啊！看上暗网环境出代志啦，出啥物代志？哪有出代志？无代志，无代志，免烦恼，免烦恼。加会员送脚也太赚了吧？我就觉得你们就会想要这个表情符号啊，这个想用脚想也知道，耶、为什么才开场1分钟就要讲谐音烂笑话？是安怎会变个安呢？没有送的话可以自己把不可以给我老老实实花50块加会员啊！不要一言不合就拔主播的脚好不好？卖安呢，卖安呢，嘿，卖安呢啦！大家有欢喜不？今晚中上有这个会员通好加这吧？终于，对我期待这一刻等了好久啦！终于是开通这个叫什么收益化功能了耶！对，那个大家晚安，大家吃晚餐了没有？是不是应该要发一个意见调查来问问大家？花了200块拔4次，不是这样，50块拔1次也太便宜了吧？也太便宜了吧？对，大家手上现在这个那个表情符号用的这个脚是这个量产的这个脚的替代品，就是我知道大家有这个拔主播的脚的需求，那为了不要伤害我们那个这叫什么濒临绝种的宝箱怪，所以那个主播非常贴心的，就是准备了代替品，让大家可以过干瘾。果然是很宠粉的主播呢，不错吧？哇！感谢瑟维亚送出一个我的汇集，我的天哪！然后我们砸到了谁呢？我来看一下。我们是第一次见面吗？我应该怎么叫你的名字啊？你是 KG 吗？是 KG 吗？晚安，你好，欢迎你来。瑟维亚晚安。瑟维亚也是最近收益化了，对不对？恭喜！早时个人会到行俗胖忝哦，厉害！对，伊藤绿茶主播，对，已经可以叫主播了吧？对，那个等一下那个初代的名单里面，我看了一下，好像有伊藤绿茶主播，他等一下应该也会宣传他的频道。对，太好了，逼迫观众出道又成功了。这样问大家吃晚餐了没？对，我是吃了啦。初见安安是吗？阿玲，晚安。昨天不是也看到你还在那边初见安安，还想骗初见啊？吃了或是还没吃？不能叫你主播吗？你们这些人，好，OK， 就是在恳请大家回答一下自己吃晚餐了没。好，那大家就是如果有拿晚餐来配饭，或者是还没吃晚餐的话，可以趁现在叫一下，或是买一下晚餐。然后嘞，下次把镜头加在炉台前，把抽油烟机开起来，就戴耳机听到底。不要这样子啦，这是什么耳朵破坏 ASM 啊？这个我忘记开正在吃的选项了，救命！好，那正在吃我们就算是吃了，已经在吃了。你已经有吃第一口，就不是空腹了，应该吧？我想有吃了第一口东西，可能就不算空腹了。虽然我并不是专业的医疗人员，我不知道我的空腹的定义跟实际上那个吃药要求的空腹是不是一样的。但好，就大家都甭听，就如同我刚刚所说的，我并不是一个专家。对，不是本来要讲什么啊？本来要跟大家对，总之就是大家如果还没吃晚餐，可以去买一下，买来配饭，然后就可以一边吃一边听我跟今天要初代的朋友们聊聊天这样子。然后除了初代之外呢，在初代开始前，先来跟大家就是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不是今天，就是我们现在开始。大家如果有余力想要支持那个宝箱怪火蛇，就是继续制作优质内容的话，可以来加入一下我们的会员。对，那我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会员分别有什么样的等级以及什么样的福利吧。登记啊，等来价是吧？这刚是等来价。好，我们有33%的9票里面有3个人
有3个可怜虫还没有吃到晚餐是吗？要记得要照顾自己的身体，唔通腰掉北斗啊！想拔脚也可以加一下，再想想。好，我们把握时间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会员福利有哪些吧。对，那我们的会员有分成3种不同的等级。对，那最经济实惠吗？是这样子讲吗？对，就是最便宜的是我们的灰团，灰团是这个50元的等级。那只要有加入灰团这个等级，你就可以有所谓的忠实会员徽章。对，我们现在聊天室已经有蛮多是会员朋友了嘛。对，那旁边就会出现一颗小颗塞爬会，一颗火焰在那边。那随着你加入的时间越久，这个火焰就有很多不同酷炫的颜色啊。对，大家可以点开来看一看。对，就是后面还会变成银色、金色以及橙火蛇的颜色哦，非常的酷。对，喜欢收集徽章的朋友，请千万不要错过。那除此之外，还有表情符号，对，就是有说那个什么很想要拔橙火蛇的脚的有没有啊？阿酸啊。想拔脚的可以加一下，好啦，就如同我刚刚所说，就是大家很想拔我的脚，那实在是宠粉，所以就是提供了一个那个经济实惠替代品量产型的脚的这个这叫什么呢？这叫表情符号，对，大家就可以花50元就可以加入，就可以使用这些精美的表情符号咯。专家专门的介绍，哎呦，感谢阿玲啊，加入会团，欢迎，那个加入的会团，对，那我们继续说哈，我们那个会团还有什么样的会员福利呢？对，那如果之后有一些影片，如果我觉得适合，就是做成抢先收看类型，可以当荧光棒。对，荧光棒的事我们等一下再说。对，对，那之后有可能有一些影片会让会员优先收看。对就不一定看是什么样的内容。哇，太好了，阿玲现在也有那个会发光的脚可以按了，恭喜！对，对啊，我们的新朋友 KG 是 KG 吗？我到底有没有叫错那个名字？我好紧张。你也可以使用这个荧光脚哦。马自里按满欢迎的来。怎么办？之后歌回大家就会拿这个当荧光棒来挥吗？好像也不错啦，是也不错。毕竟就如同我说的，这个不是我的脚。这是给大家的替代品。好啦除此之外就是会有一些会员专属影片，对，那包含我们现在如果有加入会员的朋友你们就已经获得了一个语音闹钟可以用哦。对，因为应那个背诵到不一定在现场对耶，我好健忘啊！感谢0287提醒，对，他可能根本没有在聊天室也会被砸到，我忘记这件事了。对，感谢提醒。好，对，讲到哪里了？讲到我们的语音闹钟，对，就是不错的话就是喜欢别人挥我的脚，不是叫你们不要真的把我的脚拔下来挥，除此之外就 OK， 对，好，那我们这个会员专属的语音闹钟就是应这个我的好朋友月台的要求，对他希望我可以制作这个跟大便有关的优质内容，为什么呢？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总之，我们现在如果加入灰团这个阶级的话，我们就语音闹钟是阿辉会叫大家起来棒赛，对。为什么要做这种闹钟呢？总之呢，就是如果你有跟室友一起同住，然后你希望你的室友们可以一起被这个会叫大家起来棒赛的闹钟叫醒的话，这个非常适合设成你的手机闹钟，然后记得开大声一点哦，因为通常如果你起不来的话，就是你的室友会听到这个闹钟，然后叫你起来，太好了。对，好，那就是的。好，那再来我们第二个阶级呢，比较贵一点150块的火种，就是我们之后会有一个会线的直播节目，对，大家可以听一下。哇，感谢0287加入会团我们又多一位会员了，好感谢，欢迎，恭喜你获得了这个语音闹钟，可以叫你起来棒赛。好我们这个会员限定的直播会来今早你是为了这个荧光棒脚对，我忘记讲荧光棒的事了，我先讲一下荧光棒的事。对，这个脚为什么会发光呢？没有因为我的脚是黑色的。等一下，你们是不是想看我的帅脸了？那我应该把这移下来。好，对，如同画面上可以看到，我的脚是黑色的。那这个黑色的脚在这个我发现它在这个深色模式的聊天室里面会直接看不到。
所以就只好再帮他后面加一个白色的这个亮背景，所以它就变成这样子了。对，所以它就变成会发光的荧光角角啊。如果你是用浅色模式的话，可能就看不出那个荧光的感觉齁。好，这就是为什么它会发光。讲完了，好，150块，150块就可以看这个。有人问这是什么意思？这是它是卡的，就是有一些怎么说呢？比如说有一些观众就有点怪怪的齁，就是如果有点怪怪的，就是如果主播打喷嚏还是怎样，他们就不知道怎么就很开心，然后就会想要说帮大忙了。那这是日语来的，对，就是帮大忙了的意思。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变成这样。那有觉得好用的就可以用用看，好，对，非常善于满足大家的需要。在客到的时候也是可以啦，有道理啦。欧拉夫老师晚安啊，爸晚安。怎么大家都有会员？因为大家很爱我，对。好，我们帮那个欧拉夫老师祈愿许愿一下，希望下次有人送会籍的时候可以砸到欧拉夫老师。好，我好像没有办法指定要送谁，我应该是没有这个权利。对，可恶啊 ！YouTube 可不可以再做更厉害一点的功能呢？因为大家都喜欢我的脚，这跟那有什么关系？大家都喜欢我的脚，因为喜欢我的脚，所以买了会员啊，原来是这个意思。哇，马自力，欢迎你加入会团，我们又多一位会员了。欢迎马自力的加入，你也获得闹钟了，还有荧光角角。好我们讲到会来啊，今早对，那这会是一个哇哦，让我感动到叫要哭出来。感谢伊藤绿茶的付款失败，到底为什么绿界要把付款失败贴出来啊？怎么会这样啊？对，欧拉夫老师自己有脚的高清版，当初把我的脚拔下来的这个罪魁祸首就是欧拉夫老师啊。好，虽然付款失败了，但还是念一下留言。哇，感谢，哇，好准哦！感谢阿聪阿姐这个汇集精准砸到欧拉夫老师，开不开心？欧拉夫老师真的神居，太帅了！神射手苍大叔太帅了，好强！哇，太好了！恭喜欧拉夫老师可以有不高清版的角角可以拿出来。很会抽，一抽就抽到老师，太好了！欢迎欧拉夫老师也加入我们的会员。泡芙晚安啊！请问泡芙，我们是第一次见面吗？你好，欢迎来看我的台。真的是最强后援苍大叔，当之无愧。好，我们来先念一下付款失败的留言。又是付款失败，又是神射手，今天充满效果，真的太感谢大家了。果然现在气很强啊！感谢伊藤绿茶赞助了100块。伊藤绿茶赞助了100块，应该是刚刚原本没有付款成功的，但是因为不想重打的关系，我们就来念刚刚的留言。感谢伊藤绿茶，他说恭喜收益化，后摆这要用台语念，恭喜收益化，后摆有要甜咯，算我较俗。很想讲这种台词，但是卖货变好像不能订后修改。所以大概在食物旁放红包，不能改定价这样子，还放红包也太好了吧！救命哦！哇，鱼蛋晚安啊！感谢，欢迎你来看，恭喜收益化，真的好不容易啊，终于走到收益化这一天了，好，这是什么奇怪的表情符号？我不知道。对啊，就是那个我不知道啊，对，这个是我精心绘制的自画像，对，姑且算是自画像。老师开心，阿慧开心，苍大叔就开心，太好了。想要阿慧爱心跟阿慧哭哭，好，因为我们这叫什么表情符号的格子数量，就是依据那个会员越来越多，会开放越来越多格。对，那因为今天有新会员加入，所以我们应该是可以新增新的表情符号了。那等我找时间画一下阿慧爱心跟阿慧哭哭，应该就有得用了。没错，
偷偷切好应该袂互发现到无啊？欢迎初见平安，福泽文图书馆台文翻译，欢迎你来看初见平安。对，那个白底的那个是我不知道，对，是不是有点那个画质有点太小张了，是不是看不太出来？毕竟我要把我的脚塞进去，所以画面上就比较不够用。对，想要刻到了吗？好，那你们先用塔斯卡鲁先撑一下。对，好，火不知道，对，火不知道。好，那个大家如果对那个表情符号有什么愿望是可以许愿的，然后再看大家比较想要什么，我之后格子变多可以新增的时候再来新增一下。长辈的眼睛比较不莫安尼讲啦，拢是迄个 YouTube 迄个图伤细对，拢是不行，不能讲他坏话，他才刚让我收益化。对，就是这样耶，差点又失言了，哈哈哈哈哈。好，我们继续，那个，对，会来啊，今早就是之后会有一个直播节目，因为我也蛮喜欢开台啰里吧嗦骂人的，所以。是这样讲话吗？讲一些比较凶的内容啦，讲一些比较犀利、比较公开评论的这种内容，所以就是之后我会把这些内容放在直播节目会来啊今早里面，对，那会有不定期的会有这个直播，那之后这个直播就会是只有火种以上的会员可以看，对，然后。长辈眼睛不好，感觉中箭了吗？不要这样，你卖小台啦，卖小精，卖小台，小本假有春吼。好，然后不过我下礼拜吼，对，我们现在，对，这礼拜是12月初1到12月初7，就是这个礼拜啊，我们下个礼拜会来开那个。会来啊，今早的试播集哦，对，那因为是试播集，所以会让没有买会员的人也可以看得到这场直播。但是在试播集之后，其他的会来啊，今早就都会是火种以上的会员限定。对，那我还没有确定这个可以多长开，因为骂人还蛮花力气的，对，所以不是骂人，我们是对事不对人，评论时事。也蛮花力气的，所以还没有决定那个开这个台的频率是多少。对，那之后大家喜欢的话，可以再来定。对，好，然后不太正常的语音包吼，就比如说那个叫大家起床棒赛这种语音闹钟哦，或是什么还没想好啦，真的可能会有一些什么倒车雷达哦，的我请注意，这一类的奇奇怪怪的语音包，就也会放在150块这个等级，好，然後如果你真的很愛阿慧的話，你可以花300塊加入這個抓魚，抓魚就是那個伊魚、肚魚哈，因為不知道為什麼，就是好像說有一些就是很愛阿慧的人，很喜歡住在我的衣櫃裡，那我想衣櫃裡就會有這種生物哈，所以就叫這個名字，對，哇，感謝貓貓卡愛贈送了一個會籍，砸到了誰呢？砸到了米婭，原來米婭會偷偷看我的台啊！你好，歡迎米婭加入，成為我的會員。好，那總之如果是300塊這個喜歡躲在我衣櫃的這個高級階級的話，就是我之後有做創作內容的時候，會有一些創作秘辛會偷偷摸摸的放在就是300塊的會員福利裡面。對，可能就會有一些我創作的過程沒有公開的半成品這一類的東西都會放在這裡。那因為我的創作頻率也不太一定哦，就是看我有多累多忙，所以這也算是不定期的。哇，感謝貓貓卡愛又送了一個會籍，這次砸到西雨啊！歡迎西雨也加入我的會員，你也成為我的會員啦，恭喜恭喜！對，雖然我不知道，感謝阿玲升級成為了抓魚，天啊，在衣櫃裡多好了，好，太好了。那個我要驅蟲的時候會通知大家，就是請各位那個抓魚可以先逃生一下。好，這樣講好好笑。Hello 西雨，歡迎你也成為我的會員啊，可以來亂按表情符號了。好對，剛剛就是介紹稀里呼嚕，有稀里呼嚕嗎？有一點，對。稀里呼嚕的介紹一下我們的會員福利，那有喜歡的朋友可以加入一下。對，
或是有希望让更多人可以一起来看看，就是如果有看过我的会员限定内容，然后有喜欢，希望可以让更多人看看的话，也可以赠订送给别人哦。对，感谢猫猫可爱神枪手，嘿，砸的不错，砸的不错。对啊，西语我们是不是有要那个弄个什么稀里糊涂这个奇怪的4人组合？好，这个之后再说哦，我们还没有确定。那有需要的话，我可以为你改名。好，谢谢。好那对，你是西，我还没有决定要当 li 还是 hu 还是 lu 哪一个？对，我们就再想想。订阅有送报纸吗？订阅会送报纸吗？我想那个如果订300块这个等级的抓鱼，就是我们再把那张拿出来看如果订300块这个等级的话，就是我那个有一些创作的过程会用报道的，也不能算报道的形式，但是四舍五入能算一种报纸吗？跟大家报告我的创作进度或是创作的心路历程，这个有算报纸吗？如果觉得算的话，可能订阅300这个等级就算是有订到报纸。对啊，如果是要像什么早餐店买牛奶送玩具，可能就没有那么好。对，但如果你觉得那个我们的表情符号里面这个发光的脚你们觉得脚对你们来说是玩具的话，可以订50块这个就好，你们就有送玩具了，就有送玩具给你们挥，好不好？那个我把那个脚放上来的时候，我从来没有想过会被拿来当荧光棒火蛇不是 C 火蛇，是 Omega 的 O 啊 C 为什么会突然什么 C 什么 C 我是 O 吗？我是 O 吗？好，我们这个争论下去是没有结果的，我们下次再讨论这个话题。不是 C， 是因为不是稀里糊涂的稀不是西语，就西语叫做西语，所以那个西显然就是他的西啊，我当然不能跟他抢那个西，好不好？而且 ABO 里面没有 C 吧？是怎样啊？好，所以报纸的重点是要可以拿来擦窗户，真的假的？图书馆可以帮忙做电子报，没问题。做报纸不是应该是报社的工作吗？报告给子瑜是报纸，对，的确，报告给抓鱼，怎样我创作的进度？这就算报纸嘛，报告给抓鱼，报纸没对，没错，感谢昌大叔很会帮我圆，太好了。好对，虽然说是庆功，但是我好像也没有吃什么特别酷炫的庆功食物我今天我又吃鸡胸肉。对，那个我的 shorts 里面有跟大家说，对 shorts 有人问宝箱怪平常要吃什么，有跟大家说我最近在减肥，所以很认真在吃鸡胸肉，不是开玩笑的，今天又吃鸡胸肉，就吃久了还蛮习惯的，虽然每次吃味道都一样，怎么会这样嘞？天哪，我马上需要喝水了，怎么会这样？可能太久没有跟大家讲话了。嘿。为的就是感谢大家看成今天都感谢大家来，感谢大家就是一路以来的支持，帮我挂台，让我终于可以达到收益化的门槛。那现在就真的很高兴，就是有了这个会员内容之后，就是可以有喝水，感谢提醒。对，就是之后有这个会员内容，我就可以放更多不同的内容给大家了，太开心了。对，那虽然这个会员限定的内容可能更新频率没有办法那么高，对，但是还是我觉得有一个那个可以，就是怎么说呢？可以再做更多有的没有的东西的这个新的地方，真的是蛮开心的。对，伊利晚安，欢迎伊利来。对呀，就感谢大家，就是帮我挂台。还有常常来看台，让我终于可以开练财，不是，也是有，对，明天要开练财台耶，对，明天有这个初练的滋味，初次练财的节目大家可以来看，我会用什么方法榨取大家的钱包，自己讲了觉得好过分怎么会这样？好啦，对，那总之之后有了大家的钱灌溉，应该可以更顺利的做一些有的没有的企划，对，贪财啦，对啊，练财没有错啊，大家谁不爱钱？
他们仔，嘿，就是感谢大家经济上的支持。对，之后这个节目应该会越来越有趣哈。对，这个对啊，我周表上也是有放了这个跟大家宣传，算宣传吗？偷偷宣传已久的新节目嘛。我们这个礼拜五会有那个我自己很期待，礼拜五会有我们的期待已久的强迫出道教室。对，到时候会来跟大家分享一些，我不知道，我好像一直很期待可以分享一些我创作过程学到的东西，或者是就是经验分享。毕竟我搞就是蛮想跟大家分享这些内容的，所以我们之后礼拜五晚上开始会有这个新节目啊，跟大家分享如何出道。对，还有出道一些美感。那大家有要出道的朋友，我看我们现在观众里面有在准备中的朋友真的是蛮多的。那之后他可以来看。感谢阿聪啊，这个祝福祝我越来越旺，越来越顺，太感谢了。会有，最近这个终于收益化之后，我有一个很强烈的这个有旺起来的感觉。强迫出道感觉可以有助教，好像有道理耶。如果可以有助教，就是你说的助教是那一位助教吗？还是说我来找可能每一集是不一样的助教来一起分享经验？我觉得听起来不错哎，就是如果是只有我自己的观点的话，就毕竟可能只有我一人份的经验。对，如果可以有其他不同的人的经验一起来分享的话，可能那个观点会比较多一点，好像也不错哎。这个我之后可以考虑看看。太好了。加害者加一是加害者吗？是这样讲的吗？应该不是这样子的吧？应该不是这样讲的吧？没有，虽然名字叫强迫出道，但没有强迫啊。绝对没有躲在你们的衣柜里，然后在半夜拿出刀子跟你说那个请出道。不会这样啊！感谢冒险鸠，感谢你的专程跑来恭喜我收益化。对，这都是靠大家，感谢大家，就是借我蹭流量，以及来常常看台，以及帮我挂台。对，感谢大家，没有大家就没有今天的我。真的啊，好，那我们好像其实差不多可以准备来出道嘞。是就好。真假的啦？昨天林奈跟伊里怂恿你出道，那你要出道了。为什么常常来看我的台，最后都会走向出道这条路呢？这一定是我的问题。太好了，这还真是我的荣幸。太客气了，我很值得啊。我的少数也不是少数，我优点也不少。但是我的优点之一就是我很客气，很有礼貌啊。信不信随便你啊。对啊，好的，嘿嘿。不敢看台了吗？不用这样子，真的不会强迫，好不好？真的不会强迫，大家不用紧张。我只是会跟大家说那个出道有什么好处，这样子。有什么好处吗？有啦，开玩笑的。猫猫不要紧张，好信哦，哪次不信？太好了，没有强迫，大家都是欢喜甘愿的。进来下卖啦，好不容易收益化了，请大家不要离开我，谢谢。我还需要大家的支持。这个大家没有来看的话，我一个人很孤单，讲不下去。半推半就的猫猫吗？这个，没有强迫，问就是没有强迫。出道之后就可以有优质的观众，好像有道理耶。出道的好处就是可以聚集一群认同你价值观的观众，这样不错吧？对呀，然后大家就可以一起那个讨论啊，一起分享想法，然后变得更好啊，对不对？杰会一直在太好了，感谢阿杰。对当然就是除了阿杰之外，我知道很多人也是那个平常公共的娘啦，说那个要关掉，但其实还是一路支持我的啦，谢谢大家。先找他出道，好，马上截图。你马被照，你早就出道了，你已经是那个现任 VTuber 了，你是要走去哪位啊？阿啾啊，豆浆晚安，欢迎豆浆来看台，你好。强迫猫猫强制中奖也设计什么意思？你是说那个
就强制帮他设计了一个外形，他现在不出道也不行，是不是？好，我们恭喜先爪出道，耶、又强迫了一位，太好了。好啦，我们不要让那个等待秃带的朋友等太久。那我们马上就来欢迎伊藤绿茶。请稍等我一下啊，我们的秃带群。欢迎阿辉阿曼，阿曼啊，欢迎你来看。好，来。大家好，我是汤绿茶。你最近过得安怎啊？感觉做啥物拢失败。哇，好，安尼咱赶紧换一个话题来，请问你敢要当？甲大家介绍一下你家己。大家好，我是伊藤绿茶，伊藤绿茶。我平常是有咧画图，嘛有咧做一寡甜咯，兼的嘛有。兼的甜咯嘛。嘛无啥物件。对，毋过对，我先甲你的迄个频道打来互大家看，你有放一寡你煮食的迄个影片就对啊吼。来。嘿啊，然后我们迄个有。毋知是谁叫我去翕，翕了，伊家己无要翕的啊。你是讲有啥物人逼你，就是爱做一个影片吼，结果迄个头对咧做，无翕起来安尼啦。迄是另外一个人，恁两个拢甲我翕。啥物阮两个？对，所以毋难我哦。毋那你啊，上开始要逼我去迄个逼我去做这影片，毋知是像多一个迄个加速炉拢袂晓开的人。这是什么严厉的指控？这我会晓开哦，加速炉我会晓开哦。迄个请问你做 YouTube 频道敢有做甲欢喜啊？其实是淡薄欢喜啦。淡薄仔尔。做了囥伫遐，若是有人看到，有人会讲一句这看起袂歹，你就。你这人是有价值，你的性命是有价值。你是讲有人感觉你做的物件袂歹的时阵，就会欢喜的对啊。对啊，看到我煮的物件，也是我画图。基本上就是推荐大家迄个，这世人无爱过家己，拢来做迄个 VTuber 试看卖。对，接受到大家爱安尼。对，加减迄个水果爱来食，无你会枵死。人是爱食爱，才有都活落去就对啊。应该是安尼。应该是安尼。人类应该是安尼，我对人类无啥有研究。你对人类，我嘛无呢，我家己嘛毋是人类呢。毋是人类安尼，敢会食？食啥物？食爱哦。对，佫有爱哦。你讲食人类哦，袂啦，哪有可能？拢是人类要甲我食是咧。讲甲袂像敢若有人会甲你掠去迄个做几项菜，想迄个几项料理啊，应该袂安尼啦。应该袂啦，应该袂有啥物人吼，定伫开讲说讲迄个想要甲我倒位煮做啥物料理安尼。好，请问你对阿辉的印象是啥款？我对阿辉印象是啥款？我已经袂记得我是因为啥物原因看到你啊。迄个时阵我就想讲，这个明明可以晓讲台语啊，咱要用这个明明可以变做一个 L 的缘投阿兄。伊讲我 L。安怎？无啊，我承认。是安那有讲台语就先赢一半安尼。对啊，基本上足少看到迄个咧讲台语的 VTuber。安尼讲嘛对，我嘛较无定咧看到，
好啊，怪你要交阮拢招出道，你就是为着这款迄个目的对无？其实是安尼无毋对，其实是安尼无毋对。就想讲，迄个会晓讲台语的，应该是讲有咧用台语做内容的创作者，就无遐济啊。就想讲，我爱，我家己爱看啦。就想讲鼓励大家，迄个有啥物？你专门的会当甲大家分享的，你就会使出来做个影片，安尼嘛袂歹。我都有通看，嘿，主要是安尼。就是你要看，你爱看的物件，有人来做，安尼你就会使迄个少，迄个你就会使毋免做即寡迄个其他方面的代志安尼。对，而且迄个逐个人专业的领域，逐个人专门的所在无共，所以比如讲要煮食吼，我就煮袂赢，伊拖着去车上，所以就真正，这着爱你来做。嘿，我就袂晓教煮，我是干会晓开加速炉尔，讲要煮是无偌高啦。我要见你会晓开加速炉，你已经赢过一个。真正有够过分的。一位。叫啥名我袂记哩啊！几啊种身份啊，有钱好野人，千金大小姐啊，袂记哩啥。安尼哦，好，迄个，请问你敢有望，还是讲希望后摆看到我做啥物款的节目？我希望吼，既然你拢讲迄个。你要大家出道，就是想要看到迄个更较侪人用台语来迄个创作。安尼是毋是代表讲，这人有够多的时阵，你就要休啊，你就要闪啊，你就要走啊？你不准走啊！我希望你永远莫走。一世人，嘿，一世人，讲好一世人哦。这其实有迄个，有希望迄个你出一寡，譬如讲。你之前出过台书会哦，你想要爱台书会哦？啊，敢有较想要啥物主题？无，迄个主题就是迄个，看迄个时阵，你想着要开啥物主题就开啥物主题，啥物圣诞节啊，啥物迄个情人节啊。哦，我想讲你敢有想要下愿，比如讲啥物讲咩即种的。迄嘛是一定爱，一定爱。就是迄个，你看当下你迄个，你想要开啥物物件，较好提钱，毋是较好服务大众，你就开。大家有迄个会使迄个家己留迄个档案，家己录落来，嘛有迄个音声好听，嘛会使迄个当做迄款，譬如讲，互大家投稿啊，会使当做乱情啊，至少比大屏搁较。好，所以你较想要爱会当做乱情仔的即种的。对啊，就是大家投稿啥物啊，你就念啥物物件，这款直播应该是对我来讲，我是家己较想要看到的，然后嘛较趣味迄个，互大家会使互动安尼。好 ，OK， 我今仔日迄个大家人吼，拢会互我问到这个问题啊。开讲室若是有想到。恁有啥物款的物件想要爱我看的，毋是爱我看，爱我做互恁看的，会使下愿就对，嘿，我会来想看卖。既然安尼，我敢会使搁讲一个？会使下愿就。你什么时阵要做迄个料理，要创迄个料理台啊？你有嘛开过啊？料理台哦，我都袂晓料理啊。爸布咧，你之前毋是讲你会晓我之前教迄个巧克力蛋糕？迄无遐困难啊！迄我都用气炸锅会使做的。迄毋过我毋知影，我想看卖，因为主要对我来讲上困难的是我镜头毋知影要放对，这较麻烦淡薄。我嘛烦恼过，我是创一支迄个鸡啊，我是创一支迄个脚架，看用二叶的，也是迄款迄个三角形的，踩伫涂骹迄。好。我来，因为若要放送要直播，可能就爱要安怎讲？若是要好的手机啊呢？
系啊系啊，而且镜头会当连甲 OBS 可能个爱有法度接甲电脑去，所以爱来想看卖。我见你咧迄个招阮出道的时阵，大家拢烦恼过即题，即题无，所以即摆换你烦恼。多谢，你讲的有影，这我的问题，我的问题。好啦，有机会会使来啦，嘿，哦，即摆是上后的宣传时间也是。对，你敢有想要宣传的？阮兜迄个好爷 VTuber， 迄个徐好好，伊迄个即摆咧准备中，希望迄个伊出道的时阵，大家会使去看。然后我家己又开始伫卖货变顶悬创迄个放一寡钱落啊。我即摆来先家己的介绍补好清楚，啊无我熟悉的人会甲我带去。安怎？因拢讲伤贵哦，还是伤俗？伊其实是讲伤俗。哦，甲我共款，我所以物件拢卖多少。要捡啥物俗的，要捡啥物俗的，你爱趁即摆。安尼哦，后摆就起价啊。对，后摆就会起价啊。哦。然后我嘛开始准备，我准备到差不多我就会等我的迄个委托表来遮暗来画图。若是大家有想要委托的，毋管是迄个大家拢会使看，所有迄个大人啊、小朋友拢会使看，也是一寡大人才会使看好康的，拢会使来找我委托。哦，好康的嘛有，啊，这介绍应该嘛是爱舞好清楚，无伤俗个方面哦。这委托表我已经有写好，这应该是较正常的。好，啊，若要找你委托是找你的 Twitter 下。拢会使找 Twitter、找 Discord， 拢是啥物物件？应该是我是迄个，若是无我迄个 Discord 会用 Twitter，啊有我 Discord 用 Discord， 啊若是找着我的 FB 还是 IG， 安尼就代表讲你已经知影讲我的迄个真实身份。莫安尼，大家莫安尼。无啦，你若是知影讲我真正是啥个，欢迎出招我紧抓，招我出来食饭。哦，会使招食饭。哦 ，OK。迄个好啦，若是无你的 Discord， 会使迄个来我的 Discord 的迄个 server 内底，就找有，就找有，就会当甲伊联络。算啦，我就是讲，迄若是无我的 Discord， 爱去找你，然后你才迄个代替来迄个接触我，然后你就变做我的经纪人，你就直接有迄个两个身份，一个 VTuber， 一个经纪人。好，安尼哦，安尼我着做我家己的迄个经纪人，搁有你的经纪人。啊，对，经纪人。哦，互家己迄无用好死。对，有影，已经咧甲家己无用好死啊！即摆会当死搁较头安尼。伫咧家己无用好死啊！我即摆要甲迄个问题，迄个倒转去迄个第三题，就是我希望你爱知影好好休困。知啦。逐摆拢做甲毋知人知。道理我拢捌，啊实际要做的，嘿。好啦，我答应你，绝对袂做你的经纪人，好无？哦，嘿，这上无这会当答应吼。做迄个观众的经纪人啊，忝死啦！用迄个画出图了后，然后你用着迄个放杀来无要管啊。话毋是安尼讲啊，也无放杀啊，若要联动，也是要替恁宣传，我拢真欢喜啊。这嘛无完全放杀，吼，这或者高甜切袂离安尼。原来你是一个遮尔欧摩的人。无啦。加油呢，会。会加油，后摆迄继续甲大家讨钱，这我会加油。好啦，感谢你今日过来陪我开讲，感谢。安尼。哦，我即摆会使去迄个要食材来做暗顿啊。哦，好，爱食好饱呢。好，安尼我来。这上摆又搁变大箍啊！啊，这应该要安怎讲？食互家己欢喜嘛，足重要啊！
佢啲大考毋是我咧大考，然后我发现一项代志，请。为什么是你来迄个准备等待区来甲我吹？为什么佫有两个伫等待区的本？这个我的问题。迄个头拄仔有讲吼，年岁较大目睭无好啊，但是咧讲我吼，我家己看毋到，所以就请大家体谅吼。好，我会体谅，迄两个我就毋知啊，你爱写字。我爱写字，我是会互因迄个拔去啊，是安那看报地哦，敢有遮用？哎呦，我听讲其中一个哦，拢甲人迄个绑票运去迄个路西啊，有一个人哦，拢会甲人迄关伫迄个图书馆内底，地下300层。哦，遮大间的图书馆哦。有你爱写字。好，我爱写字。啊，字想写字，我着看无，搁爱写字，我着讲目睭无好啊。我要甲迄个加入因啊，甲你拖去300层。好，好，多谢，我来去300层。好，拜拜。好，拜拜。你好，请问敢听得到我的声啊？好，咱咧等台的时阵，先来头拄有还袂小借问的朋友，八音现果暗暗环境，佮有结风暗暗环境，佮有啥有绕高去的无？欢迎你来，欢迎你来。啊，佮骨头面暗暗，骨头面，讲无好势，骨头面暗暗环境，鸟米果水暗暗晚安啦。有听到我的声音吗？有啊。哦，你好，你好，好不熟的感觉。我们明明才联动过。请问你出道准备的怎么？好有压力的问题，我们还是问点就正常的问题好。刚刚那个伊藤绿茶说有人会把那个看了不喜欢的人关在图书馆地下300层，是真的吗？没有啦，就是因为图书馆地下室是比较容易发生火灾的地方啊，所以就是我们绝对不会把看不顺眼的民众关在里面。哦，民众不会啊，主播不一定。嘿，这是造谣，这是造谣。哦，强烈谴责。好，那还是可以先请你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吗？我是偶的猫猫最可爱了，然后出道进度哦，他感觉应该短期内还不会直播，因为就是还有设备的问题。但已经就是有在推特跟一些社群平台有在写一些跟图书馆还有性别议题相关的文章。然后 YT 频道目前是有放那个有参加过的那个图带跟直播的播放清单，我就一直到处乱蹭流量。太谦虚了，明明是我把你绑来的。阿酸说阿酸说你只会把它关地下室，真的假的？这是我们的秘密，这个不能在直播上面讲。好，听起来就是讲了跟有讲是一样的。好，我们不能问这么私人的问题，我们要有礼貌。那请问你对火蛇的印象是什么样子呢？我对火蛇的印象，好像我上次有去听那个你去参加其他节目，然后好像很多人在 Twitch 的那个直播，好像其实我发现好像不是只有我觉得你是轻浮男好像大家都觉得你很像轻浮男聊天室评评理，你们都说是我就认了，好不好？然后我一开始就是还想说，我一开始是在推特上看到你在就是自我介绍嘛，然后我就有去看那个第一场直播，是那个什么
咕鸽子披萨。然后我那时候一开始看，我还想说也没有讲台语啊，是在用华语玩，对啊。然后我就想说会不会是那种就是用火星文教台语的那个的那种，对啊。也不止 V 圈啊，就是还蛮多人就是用就是教台语的时候还不止，就是会用一些接近的字去教，对啊。然后我忘记是后来好像聊天是有聊到那个什么几盖会惊，两盖会听，然后你有念，我才发现好像念的就是感觉跟华语念起来是不太一样的人，我才有后续去补档，就感觉好像还蛮有料的。一开始看起来很没料，知道了。不是。好，没有，我知道，你的意思是那个猫猫可爱的意思是一开始看起来很像是只凭外表来吸取流量的人，就发现没有啦，外面跟里面都很好这样子。要这么说好像也不是不行。太好了，自己夸到自己了，好开心。好，那阿辉一脸地雷样。地雷样吗？什么意思？是指那个看起来就不是什么好还是地雷系啊？是吗？但配色感觉地雷系好像是黑红，黑色加粉红色哦。是多小我黑红。有没有黑色啊？然后那个红好吧，我整颗都绿绿的，所以好吧。如果整颗都绿绿的还加红色，感觉有点太像圣诞树了，可能不太好。感觉感觉这个配色看起来会蛮丑的，虽然今天这个配色好像也是红绿绿的。我们今天那个12月1号了，那个圣诞节的东西都可以拿出来退冰了，所以应景。眼妆，我觉得欧拉夫老师蛮会画眼睛的。我也觉得他把他都画得好辣哦。大家如果有需要委托形象的话，请务必去找。虽然他可能快忙死了，但是可以问问看。对，好那我想要问一个我很好奇的问题，就是你有希望我以后多做什么类型的节目或是内容吗？我觉得像我最近，因为现在已经12月啦，然后我自己会有一个习惯，就是快要到明年的时候，我会再整理一下，就是那个每一年重要的一些节日，然后就是以前在当小编的时候，我没有那个发文的灵感，我可能就会先看一下，就是最近有什么节日快到了，因为就是感觉好像关于节日的知识文章，大家看了都会去按赞或是转发，对啊。然后我想说，如果是用成 short 或者是放在推特上的短片，好像也蛮适合用台语来介绍节日的嘛。像今天12月1号到12月7号是那个图书馆学会定的那个图书馆周，然后那个图书馆周它的宗旨是在于就是要推广图书馆的资源跟图书馆的服务，就可以就是会有一些图书馆它会办一些系列的活动，就是让民众来参与，对啊。然后可能类似像这样子的节日，也许之后可以作为 short 的灵感吗？好像不错因为毕竟 shorts 也算是我蛮常用的一个方式。太好了，我直接端走。而且就是好像感觉就是 V 圈以外的观众也会蛮乐于去转发就是一些知识的 short， 或者是一些很有趣的 short， 像那个凤凰台风那个我也有给我们家里的人看，对啊。然后对，然后还有其实我有在想，就是如果是直播的企划或是题材，就因为就有时候也是会家里电视放嘛，然后可是感觉他们看一看就没有人想要理我，所以我就不太确定说是就是好像 V 圈都蛮难去
去推广到3次元的领域吗？对啊，我就想说，不知道长辈他们到底，因为主要是给家里长辈看，然后我就会想说，不知道这样3次元或者是长辈群，他们会比较想要看怎样的题材，然后感觉如果可以抓到他们的心，让他们变忠实观众的话，因为长辈他们存的钱也蛮多的啊，就是他们的钱好像也蛮好骗。不过我是说，就是好像如果能够获得他们的经济支持的话，好像也蛮不错的。对啊。我不知道你会讲这种话，我怎么觉得这是我会讲的话？怎么会这样？完了，被我带坏了。然后像我之前还要给他们看有一个频道是那个应该也算 VTuber， 但他还没有直播，是那个他是叫小绿，绿是法律的绿，然后他是那个 V-signer， 就是手语翻译员，他目前是用一些 shorts 来介绍手语，对啊，然后就是我家里的人也会觉得说，这个好像蛮有意义的，就感觉好像类似这样子的短片蛮容易推送出去，对啊，哇，好我应该要多做合家观赏的节目。哇，好像方向还蛮可以做的事情，好像还蛮多的。哇，这可以酝酿一下。那如果你的家里的长辈有特别具体说过想要多看什么类型节目的话，或是聊天室的大家如果有长辈有想要许愿的话，可以代为传达，我就可以来做看哦。好耶。那想问猫猫卡爱最近有什么想要宣传的事吗？想要宣传的，近期应该是没有什么活动，但是，就之前有那个参加过完那个 Now Calling 之后，有那个本来没有在看 V 圈的粉丝，他有私讯我说还有补档看完整集，就我还蛮开心的，对啊，然后就觉得大家如果有需要宣传自己的话，可以多参加那个火蛇的直播或节目，对啊，就是好像也不用烦恼太多，的那个怎么说？因为我也不太现在也还不太会去弄VTuber 设备什么之类的，对啊，就感觉那次好像火蛇都传后，就对啊，还蛮安心的。让你宣传，结果别人在帮我宣传，太感谢了，怎么会这样？对，因为参加完那次，然后那个我 YT 的频道订阅数有增加对啊，这是我的荣幸，太好了。本来20几，后来变30几，哇，增加了50%左右哇，尼贝尔晚安，欢迎团长。对啊，我收益化了。对，安安，对，哇，对啊，我觉得。就上次那个 Now Calling 也是，就是虽然猫猫卡爱说我都传呵，但是主要也是猫猫卡爱本身的有很多知识是我觉得就是你很愿意跟大家分享，而且真的很有趣的。对，这个也是怎么说，也是靠你，这个节目也是靠你。对，所以那个可以不用把功劳都给我，不用这样。因为我是蛮容易紧张的人，我真的会很怕，就是怎么说，就是有一些太无聊的知识讲的不有趣，或是讲了太多没有营养的话，我就也不太知道怎么抓那个平衡嘛。对啊，然后之前也有看其他集 Now Calling， 就是感觉有一些是比较自由发挥的，我觉得也不错。对啊，就是就是大家都可以去调整自己的那个风格。主要是我也很 free， 所以就是欢迎大家如果有想跟大家分享的事情，或者想跟我聊，然后聊给大家看的话，就是都可以来跟我说，然后我们就可以来一集 Now Calling， 太好了！推荐，谢谢，感谢推荐，也谢谢猫猫卡爱来突带，太感谢了！恭喜火蛇收益化，谢谢，这是我的荣幸，那我们就来请下一位突带的朋友吧。
好诶，好，大家拜拜。大家对跟毛毛可爱说拜拜。好，那哇，感谢一颗糖也来看我的台，晚安，一颗糖晚安。嘿，对呀，我收益化了，感谢你的恭喜。好，那我们来有请下一位秃带的朋友。哇，大家真的很有礼貌哎，请大家跟猫猫可爱说拜拜，真的就说拜拜。拜拜拜拜，连你也跟猫猫可爱说拜拜。哎，阿曼啊，耶耶啊！等一下我要先把那个网页的声音关掉啊，不然你会有双倍享受，2倍的火舌。不行哎，不能跟你讲这个话哎，怎么会这样？可是这样的话，我也会听到我自己的声音，最怕的是听到自己的声音啊。哦，对，就是听到自己的声音，就突然就不会讲话了。至少我是这样超别扭，我也是。哇，你都做加固了，我这样混在一起，你都做加固啊，还是会听到自己。对，就会听到声音，就想说，奇怪，我会被我自己的事去打断。哦，啊 ，Jumbi 晚安啊，欢迎，感谢你的恭喜，欢迎，嗨。我自己的话是久了之后听自己的回放，就会一直觉得那不是我，这算是骗自己吗？我也是想说，这是我看别人的影片，对，就会有这个感觉，然后我可能已经彻底的骗过自己了，所以就没那么别扭了。有要出道，然后听那个音档的时候也是一样，对自己录音还是什么的，就对，想说那是别人的，那不是我的。没错，这个推荐给要出道的大家学起来。对，大家可以尝试一下，多听几次，多出道一下这样子。结果又要逼大家出道，怎么会这样？太棒了，太棒了！大家都要出道。对，当 VTuber 很好玩哦，大家都来当。好玩，很好玩。完蛋了，你经历了什么？做3年多的，救命！好玩。好，我是不是还没邀请你跟他自我介绍？对，好美。我一直打断你，怎么会这样？喂，大家好，我是李。平常时伫 YouTube 开放上啊，平常时虽然是讲华语啊，不过欢迎大家来使用台语和我开讲啊。即马今年搁开 Twitch 啊，要讲一下。平常时拜三开始放上啊，拜四每2礼拜有电台啊，拜5拍牌啊，咱 YouTube 内底频道内底还阁有全台语的 Minecraft。可使来做看卖者，嘿，就是安尼。虽然迄个全台语的，就是全台语的 Minecraft， 就是大家拢做无用，所以有一时啊无迄个。11月还未超，11月拢无时间。是的。无要紧，我嘛有足无用。我即马我一定爱讲，我自袂记当时开始，我已经就是即个月拄过啊，已经开始会排后个月。我嘛是呢，反正12月拢排甲差不多啊。我嘛差不多呢。恐怖。是。做 VTuber 就是安尼。哎呀，12月我够有淡薄时间通来小用者，好，还阁不要紧，也有机会，嘿，还阁有机会。VTuber 歹做啦，大家拢来做，毋是。无啊，大家毋是讲歹做，有足侪趣味的代志啊，趣味的人甲趣味的足侪挑战，还阁有爱考验，会使练习安怎讲话，这的。你 EQ 嘛会愈来愈好。无一定咧，我是愈做愈歹。好啦，你的情绪嘛有得到头棒啦。对啦，就是爱有一个通做空间，嘿，对，就是安尼。听讲你的迄个会员限定的放送嘛是歹正经哦。对，差不多，因为虽然讲国开了4个月尔，也毋过4届有3届拢伫咧起笑。大家都爱看这种的。但是若是大家想要和我来做伙讨论最近的代志、社会发生的代志啊，欢迎。我会讲我有接触的代志，搁较了解的代志来好好
起笑节，激烈的分享，或者起笑。对，大家做伙血压秤较悬的讨论，安尼。或者你嘛拢爱受气，无就一群人做伙受气安尼。对啊，有伴才袂孤单。有影。系啊。请问你对我的印象啥款？印象这虽然讲咱熟悉年外，但毋过自开始嘛是真正想讲看到应该是 Twitter 顶头有人在拍台语呢。我对你嘛是安尼，就讲我看有台文呢。嘿，其实迄时阵我也无像即马遐定只用到台文。而且对台文嘛是知影一组组啊尔。嘿，最近就是这几年来就是定定咧用，定定咧看。就开始咧知影讲要安怎用啥物虽然讲我是看汉字看较有啦，罗马片就是爱个练习安尼。对啊，大家若是去伊你的台。迄个开讲式拍字、拍台文、拍汉字嘛是拢看有。是我才会使对应华语、台文、日语、英语，安尼。嘛足济。我若是大家伫咧开讲室拍啥物言语，我就用啥物言语回。哎哟，就无用款。考验家己的脑筋有洗了紧无？做 VTuber 真正是会得到足侪考验呢。对，就是会使训练头脑，较袂老。对。人就讲迄个，若伫老人院，也是年岁较有，就是爱拍目球来训练脑筋。我即马就已经运动爱训练。你敢有平常时间有咧拍目球？有呢，其实最近较常常咧拍。我是有开台拍，大家看呢。就是和大家做伙拍看卖。虽然讲我拍甲哩哩落落，欠戏啊！我真正就后悔，我拢靠运气。运气嘛是一种迄个财情啊。安尼人拢安尼讲，嘛是啦。毋过我即惊我倒一天行出的时阵会踏着狗仔的。有人拍这看无啦，这啥物语言？好啦，迄俄罗斯应该是俄罗斯。我毋知，我嘛看无，我只看无。上重要的问题，请问你以后敢有想要看我做啥物款的节目，还是内容？我。其实就爱看你甲外国的朋友来开讲。就是伫咧采访的时阵。你讲，因为采访是大声采访还采访嘛。我想讲，看有机会会使下面做伙交流一寡建议看卖无。就是课本内底学袂到的事，也是用法。也是讲迄落较咸咧学到的言语，也是话术安尼。头拄甲大家讲，有时我家己嘛听无，我搁爱落尾搁爱家己去查，我嘛学着，好算。有机会，其实我小想做即款的节目已经足久啊，毋过因为 VTuber 对啊，而且咱时区佫无共，就真正爱笑。大家拢足无用啊，而且佫有跟那外国就真正较费气。对啊，佫有啥？因为 VTuber 可能较直的直接想到会先想到做现场的，现场的就较歹做，因为无一定逐个人拢听有，而且有些无语的人，伊无语是英语的人，伊就真正讲足紧。所以对，较歹做。因讲的速度都真正无共，和咱讲台语、讲华语共款。毋过好啦，我会当加去，就是要做迄个街头访问的时阵，会使加去采访外国的朋友啦。小偷偷瞧看卖，敢有机会无？我接受到你的愿望，我才来对，加做。其实我一直讲，
我一直做想要去采访日本的朋友，啊，毋过我袂晓日本话，所以我一直毋敢。这我要爱。无要紧啊，会使来找我啊，我就等伫恁中直接做翻译安尼。哎呀，真好。有经验啊，之前和日本人开会嘛是安尼是啊。哦，你专门科的？应该是会当算专门科，应该是啦。无讲介绍，毋敢讲家己介绍。你着讲你头拄着做这，你个遐谦虚。因为做工课嘛是做甲你，嘛是会互日本人嫌啦。啊，你是讲你日本话互日本人嫌吗？无啦，就是迄个速度啦。其他的部分就是较头前做的工课啊，无啥物经验啊，毕业才1-2年尔，啊就嘿，无其他的同事，无做共款工课的同事啊，剩的东西我家己来补。哇，甲做 VTuber 共款的。差不多，啊，无啥物人通问啊，就靠家己安尼。啊 ，VTuber 有啥嘛是无别人通问。物件爱找拢是爱靠家己来。对啊，要紧。后摆我迄个，对啊，我即礼拜开始会有迄个江北出道教室，就是来甲大家分享一寡大家可能想要问的问题，所以希望对大家出道会有帮助，就免遐艰苦。对，大家较知影要安怎死。对，感谢大家。袂要紧，无问题。我嘛足兴伫咧和大家开讲讲，要安怎处理一寡大小问题。对啊，有机会就是希望会当看到较侪用台湾话来做内容的 VTuber 啦，所以上无我拢做，愿意替大家斗相共的。雄较想起来，我有一寡客话想法啊。甲台语有关系，希望你会欢喜啦。水，当然，这定叫做欢喜的。毋过我可能我爱小想一下安怎是较好。好，咱要来。有即个内容想到，毋过爱个可能爱等一寡时间安尼。因为咱拢总无用吼。我处理。身躯边的代志都处理袂煞去，而且头拄仔你嘛有讲，你12月迄个代志拢摆甲差不多满吼。差不多啊，就是大家会使来期待一下。我已经开始做期待啊，真正是。最近嘛想要做一项较大项的代志，较大项无，甲你比起来算细项尔。敢有安尼？我敢有平常我敢有做大项是安怎？哇！你拢做物件拢我都就感慨。感慨，真的是感慨。那会遐高？一箍那会遐厉害着。多谢，好，学了着嘛是足欢喜。请问你运动诶？最近有啥要宣传的无？最近头拄仔讲的。无呢，毋过最近放送会较济啊，放送的部分应该是这礼拜就是礼拜啊，要和咱青雕来开讲一下。讲的内容是讲伫咧电视、电脑的迄落批评的值头。是安怎有轻有重？安尼。趣味呢？那这话题可能足侪人嘛想要知影的。我为我看到的感觉，还有我知影的代志来开始讨论看卖。安尼请大家吼，应该拢有订阅啦。若无的，我有打伫开讲室，请大家爱去，才袂错过一点。头家你的订阅啦，无啦，那有拢互相安尼啊，互相斗相共啊，对无？年底你有想讲要来开一个放送来做这几年的迄落检讨无？该检讨哦。我是会开啦，看你想要做看卖无？我感觉这嘛是最好开讲的第一步。这我毋捌想过呢，我敢若有想着讲要来
因为我之前有做迄个12礼拜计划嘛，就是啊，对，对，是。啊，迄阵可能年底的时阵，这12礼拜嘛过啊，所以会使过来开，可能到明年的计划安尼。嘿，我感觉是这，这可能嘛会做。我是想讲，今年应该嘛会开，啊，旧年已经开过，想讲迄落大家会感觉袂歹。所以讲应该会使过来含大家来开讲者，安尼。好呢，安尼我嘛来检讨看卖，尝试看卖。OK，多谢你提供这个主题，水。别，好，好用就提用。感恩，我都捧起啊。安尼感谢伊利来陪我讲，啊，搁互我安尼搁有掠，搁会当甲 idea 提起。最利用。感恩，安尼咱就甲伊利讲再会，咱来准备。再会啦啊！再会啦。咱找后一位朋友。拜。咱的后一位朋友是咱的骨头面，晚安啊！晚安，听得到我的声音吗？你好 ，Hello， 有听到吗？啊，有听到啦。OK，那我们请骨头面先跟各位观众介绍一下你自己吧。好，大家好，我是骨头妹，平常都在 YouTube 直播啊，主要都是一些杂谈啊，玩游戏啊，偶尔会弄一些奇怪的计划，或者是要一些 V 鹏鹏一起玩一些游戏之类的然后那个像台语之类的那个我是会听一点讲一点，但是看不懂不好意思。我觉得骨头妹也是蛮谦虚，刚骨头妹有讲到就是有时候会找 VTuber 的朋友一起玩游戏，然后刚好昨天也有找骨头妹一起用台语玩游戏，就发现其实蛮会讲的，怎么那么谦虚？一点点谦虚。好，我要来问那个很尖锐的问题了。好，来尖来，也还好啦。请问你对我的印象怎么样啊？哇，前面的把我的讲走了啦，就是看起来轻浮的。居然是要讲这个我没有啦，其实我是从很久以前那个你还是箱子的时候，其实就有看。那有点久了。对，很久，而且其实因为那个时候是刚好YouTube 哪边转到吧什么台语相关的，然后他就是有把你推出来，哇，箱子哇，对我那时候，然后那个时候是对，那时候甚至我还有原本想要弄一个什么，大家一起非人类生物的那个企划，原本想说，找一下你那个时候就过没多久突然变人了。我只是那个拟态长得像人，我其实还是箱子的，对，懂，还是可以。因为那个时候是想说主打那个，想变的，没关系，后来也有在想一些什么其他新的计划，所以就又有在那个，对，哇，不过哇，从箱子变成人一路成长过来，哇，真是没想到。谢谢。有时候我自己也没想到，就是我也没想到我之后还会穿女装，这个也没想到。对，这个我也没想到。香。谢谢。我自己也觉得很香，说实在的。碎啦，对不对？碎啦。哎呀，自己也看得很开心，那大家看了应该也很开心，太好了。赞！强烈推荐！有没有没看过了？记得去看。没看过的话，那个刚好明天的直播就是初恋的滋味，初次练财的滋味。然后，对我会穿女装来练财，谢谢。明天可以看到。对，快点，大家去让他练财一下！哇，那香的。太好了。那请问你有没有希望以后看到我做什么样的节目呢？节目有点。不过有点难就是那个你有没有在看一些台湾传统那种什么综艺节目，那什么胡瓜之类的那一种的？你说下面一位就是要挑对，下面一位，对，类似有没有办法弄一些综艺类的闯关，但是可以用虚拟画面就呈现的这一种但是都用台语，就是有一种回到以前那种找人家那种什么乡下都是讲台语的那种综艺节目的感觉，这样子。好像很有味道
对，因为像以前小时候会看到那种哇，那通常去的都是那个很爱玩的那种。哦，好像还蛮经典的，就会真的是去一些就是各个地方，然后就真的是请在地的人来玩。对，但是不知道为什么9成都是庙。对啊，好像他们都喜欢在庙那边办诶。对，因为好像是那个庙通常场地够大，因为会有足够空间让香客嘛。然后对，而且又该怎么讲，又好借，因为通常你只要跟那边庙的当事人，那个我们节目要怎样就比较好。不然如果你要去那种正式的什么会场什么那个，通常都申请很久，而且要很贵。原来如此，我猜是这样啊。对，我觉得蛮有道理的。我觉得 VTuber 如果要做就是那种有比较多肢体动作，然后要用体能闯关的，就是实际上做起来会比较难。但是如果是什么益智类型、什么问答这一类的闯关，好像做得到哦。对，哦，像益之类的就可能可以达到。像那个你知不知道有一款那个那叫什么天才冲冲冲？你有听过这一个节目吗？啊，这个应该很多人都看过，这也是蛮久，就是蛮经典的。对，他们就可以靠接话去传啊。如果这种比如说用成台语之类的，虽然可能会有难度，不过就是可以，对，或许可以以这个类似的方式去呈现。对。哦，好像该耶，感觉是我该去做看的事情，太好了。是一啦。我开始也有点期待了，虽然不知道要拖多久才做出来，不过真的好像很好玩的样子。真的。有人说你的跳很 Q， 超可爱的，我也觉得。哇，这边推荐一下那个艾迪老师，是一位叫那个艾迪老师的，他帮我画的那个，哇，很可爱，而且后来我已经那个离不开他了，很多都委托他了，因为他画的真的很棒，哇，太棒了。对，我也觉得艾迪老师的画风，其实我刚好也有在关注他，对他的画风，水哦，真的很可爱，真的很可爱。大家如果有想要委托很 Q 的图，可以去找他，在推特找艾迪，就是应该就找得到了。没错。哇，好耶，好。那之后如果我真的有做这个闯关节目的话，就请骨头妹有机会一定要来玩。开个玩笑，一定登场。太好了。那我想一下，虽然现在问有点早，但是你最近有什么想宣传的事吗？那个最近有点迷上一款叫那个逃离雅科夫的游戏，你知道吗？啊，我知道，好多人在玩呢。对，就是扮演小鸭子，然后去什么射击闯关之类的那种感觉。对，最近有点沉迷那个游戏，一直在玩，所以有弄一些小的影片啊，欢迎去帮我看一下，冲一下观看数。一定要。那就是大家如果就是不知道怎么去的话，很简单，我们聊天室置顶有那个骨头面的频道，请务必去捧场啊！感谢，一定要的。我们好有礼貌。开玩笑，礼貌大军就是请谢谢对不起，一定要讲。我都有跟观众这样讲，就是对不起，我很穷，请给我钱，谢谢。没有，明天你就要换了，明天你就是我很可爱，请给我钱，这样子。对，明天对啊，我还在想明天就是我想说应该要开一个菜单，然后就是让大家付多少钱可以拿到什么福利。哇，多少？那个价目表我还在想但是我想OK， 应该会有骂倒吧。请问是那种任选的吗？还是有一些什么限制之类的？你是说骂倒的台词吗？对啊，就是不管是台词，还是说你允许他们投的或讲的部分这样子。我想说，我目前想到的就是像骂倒的话，目前就是想说，请提供一个我可以骂的地方，然后我来发挥一下，我就针对你提供的弱点骂你。因为我想说，让大家投稿的话，可能会投一些我不敢念的。你是说例如什么巴嘎hen台乌鲁赛那种吗？日文那一种？虽然巴嘎hen台乌鲁赛我好像还没有到不敢念，但是想说还是说是更狠的什么？你要先吃饭还是先洗澡还是？对啊，我还是脸皮薄的，当。不过那个有我的价目表上面有这个新婚3问但是就是比较贵，因为毕竟要练财。对嘛，开玩笑，新婚的价格不一样。
你以为新婚的感觉可以随便体验到吗？没有，请给我钱。那万一他们有更狠的什么老公天下第一呢？这个有点太狠了，我要收多一点。真的会有人想听我讲这个吗？完了，你现在问了，等一下可能开始有人在问价位了。不该问的，不该问的。完了，投稿 R18BL 同人文不行啦，这个会被别人 R18不行哦。不行哦，除非你那个把它那些什么物体换成不一样的东西，比如说什么，我的车子要过来咯，那个你的停车场准备好了没？类似这样形容啊，可能听起来可能更 YouTube 糟糕啊YouTube 听不出来的吧，对不对？就是好像也不能拿你怎么样，但是听起来就很那个对啊，他听起来我停车嘛就没事啊，对不对？车子来咯。天哪，你感觉对这个有点研究吗？不是啊，我之前有稍微聊过，就是开我各种类型的 V 朋分享计划，那个什么。GL 百合的有聊过啊 ，BL 的男童也聊过啊，男童的那个来宾他们就狂聊什么，我的车子停车场，我靠，哇，很可怕，很可怕，辛苦了。有时候那个身为主持人要保护自己的频道也是蛮累的。没事，没有啊，所以像这种有换成别的名词就啊相对稳一点啊，稳一点，比较安全。对，好骨头面。我对骨头面的印象主要是，有看到你会找 V 朋一起玩桌游，然后偷讲一下啊，偷夸一下，我觉得骨头面就是怎么说呢，是那种很会让大家就是气氛上感觉很自在，就是虽然可能是第一次联动，但是在骨头面的这个带领下嘛，对，听起来好像把你捧成什么领导人，对，但是就是会觉得很自在，然后那个气氛很好，我真的觉得骨头面很厉害。我觉得你很会，没问题，让大家当做那边自己家啊，自己家，真的很有这个感觉，超赞的。所以就一直觉得有机会很想多跟你玩点桌游啊，毕竟我也蛮爱玩桌游的。开玩笑，玩起来，太好了。你最近有什么想玩的游戏吗？这是可以问的吗？其实有点想玩那什么 FF， 但是跑不动啊！哇靠，200GB 耶！那个，因为我的马铃薯老师应该就是没机会了，就是我的电脑我给他取名字叫马铃薯老师。对，我想说，你得扛不住啊！我觉得他应该是不行了。他平常我 OBS 跟 Shoost 全部开一开，有时候就会卡的。那不行，那不行了，跟我差不多，对，我们要善待电脑，善待生财工具。真的，我们还要靠它吃饭，不要闹了，要温柔，要温柔，对，都已经奴役他了，还是要给他一点喘气的空间啊。开玩笑，身为一个那个什么奴隶主啊，不，那个带领他的人，我们要给他那个适当的进退。原来骨头面对于当奴隶主也有研究是吗？开玩笑，你没看我奴成这样子，被奴久了就知道怎么奴役别人。哇，原来是这样哦。对，我应该也蛮久病成良医嘛。久病真的当奴隶当久了就会是个好老板。对。你有缺经纪人吗？虽然我好像也做不了。经纪人不行啊，经纪人会被我奴得很痛苦对啊，我都当我自己的经纪人，我也觉得经纪人不是很好当。很可怕哦。当别人的，你会感觉到更有难度哦，因为你必须跟他确认很多事情，你不能直接决定，那就有点麻烦。对，真的要沟通，就会再需要多花一点力气了。真的，毕竟自己跟自己是心灵相通的。对啊，自己完全就没差啊！那企划冲啊，管他的，冲啊！都奴役自己，真的开玩笑。骨头妹的那个跳真的越看越可爱，这个低头沉思的这个表情超可爱的。对，他那个有做低头那一块真的很棒太会做了，这是不得不夸赞啊！非常喜欢这个小细节。好那也很感谢骨头妹来跟我聊天。很开心我也过来，很开心，谢谢。也希望之后再多来一起玩，太好了。好的，没问题。好
那我就来 OK 准备找我们的下一位朋友。 OK，拜拜。好诶，骨头面拜拜。哎，大家跟骨头面说拜拜啊。好，那我来等一下，我来看一下我们的下一位朋友在哪里。之前第一次聊的时候也感觉到自在。对啊，我也觉得脖子以下不可描述的部位，不是骨头妹，你怎么自己跟骨头妹说拜拜啊？骨拜吗？骨拜吗？我没有想到在这里会出现谐音梗。哎，好的，goodbye，goodbye，goodbye。好，对啊，我也是觉得第一次跟骨头妹聊天的时候就觉得很自在，我觉得骨头妹真的蛮厉害的。那真的推荐大家可以去他的频道多看一下，我觉得他跟 VTuber 朋友联动的很多节目都很有趣，包含我自己之前也有去一起玩桌游，也是真的很开心。Goodbye 超赞的哦，我也觉得 Goodbye 超赞的。好啊，那么不知道我们的下一位朋友现在有没有在电脑前？那没关系，在他准备好之前，就先由我来跟大家聊天吧。没有，他可以接电话了。好，我马上打过去。我们的下一位朋友，嗨，这么，早安，你吃晚餐了吗？吃了。哦，太好了，请问今天也是吃鸡排吗？没有我今天吃我想吃的那个什么排骨面韩。式火锅。你昨天不是说想吃排骨面吗？我没有，是因为那个骨头面在那边，我就一直看着它。我想说，太过分了，好像有排骨面的泡面，要不要吃一下？太过分了吧！看到骨头面，然后就想吃排骨面，排骨面怎么变排骨面？对不起，才刚跟他聊完就得罪他，这样对吗？是这样可以这样的吗？你看他哭了啦，怎么会这样？那我们来聊点不会得罪人的话题。请问你可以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吗？好哦。はじめましてじゃないけど、白羽紬と申します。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我是白紬，可以叫我白白，叫我字母叫我白羽绿朵云。Hello， 你日文好好哦。还好啦。还好吗？你不是会被还好啦当成日 V 吗？我现在已经在思考，人家问我国籍的时候，我干脆就直接跟他说日本算了。看他什么时候会发现。要解释好麻烦了。这感觉很像那种姓氏比较少见的人都会被写错姓氏，最后就会直接用别人的姓氏。听说有这种。哦，那你对我喜欢你的那个，你那个背景那个红布条哦。也很赞耶。对啊，我们要有那个气氛啊，对不对？很赞耶。好不容易收益化，就是要挂一个红的、刺眼的。对啊，大家都可以煮成一锅，你可以当容器。谢谢，我又要，那你也要煮成，就是你也要参与这个被煮成一锅的。没有，我是汤啊，我是水蒸气。哦，你就直接变成汤了吗？对啊。天哪！所以可以拿你来，就是蒸东西。可以吧？可以吧？拿你来蒸东西，感觉你就会吃到它的味道，你也算是有尝到味道，也不错吼。什么云端吃一口啊，真的是哇，好赞哦！这个好适合当 hashtag 之类的。哇，云端吃一口。好所以好。反正之后如果有需要把一些主播煮成一锅的时候，就是记得子们可以担任那个水蒸气的角色，这样子。然后可以当汤底。可以当汤底。好，这感觉很需要画成 fan art， 什么罐头形态之母，然后倒出来就是之母汤，听起来越来越那个。听起来很像你的观众会想要你出的奇奇怪怪周边，我就不说是什么了。有啊，他们都会讲啊。我最近觉得他们好奇怪哦。啊，你最近才觉得？好像也不是最近，然后一直都这样。没办法，这是那个叫什么观众，就是
很乐于表达自己的需求。你讲的好乐观哦，天哪！你看，就是那个，就是很会讲场面，不是，很会安全的讲话，很怕被烧。他们之前还叫我出狗牌或者是项圈，我就你们认真的。我觉得这个比那个比洗澡水好我也觉得，现在突然觉得这个好像比洗澡水好。你看有比较就有差。啊，狗牌跟项圈哦，狗牌跟项圈，感觉还可以啊。项圈哦，项圈感觉很难做不知道去哪里做不知道。对啊。有人煮过一锅，真假的？我要看，我要喝一碗。你自己要喝一碗？哈，这是什么水循环呢？那是不是在欧拉夫老师的推特啊？我看一下。哦，还是你没有寻到你的 hashtag 啊？没有，也很久没有看我的 hashtag 还没有放在那个，他没有放在推特上面。求坡，真的求坡哦！真的有人在认真提供就是皮革加工工作室可能会有。好，你离出这个周边又近了一步了。可是其实如果这样出项圈，感觉很帅，是蛮酷的啊，感觉会很抢手你也可以出啊，你有我没有想过他们会想要当戴项圈的那一个他们有他们好像想要看你戴，对不对？我已经在戴了，是想怎样？他们只是想要有人把它牵起来而已。我还不了解你们吗？你们的观众比较没有怪怪的。我觉得这是另一种怪怪的，都一样，都一样吗？都怪怪的，不要放过他们。对，那个好。请问你对我的印象怎么样啊？怎样的印象啊？你要讲坏话吗？什么印象？没有啦，不一定要第一印象啊，就是现在为止的印象也可以。或是单纯外观长得很轻浮也可以，没关系，你就讲吧。没有，对不起。真的假的？真的觉得我长得很轻？曾经长得很没有，再讲下去会爆炸，算了。哦，好。那我们换一题吧，请问你以后想要看我做什么样的节目或是内容呢？没有，就很想要把你之前的事情拿出来讲，可是又不可以讲，好讨厌哦。当然不可以啊，对，我们是互相握有对方的小秘密的，这非常危险。有互相的小秘密，我公开才。你说你的小秘密哦？对，我的小秘密。我知道你有公开的小秘密，但有一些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公开。什么？比如什么？啊，当然是不能讲。你看，这就是那个 VTuber 的恐怖平衡。我想听。你自己的我们等一下下播我再跟你说。所以你想要看我做什么样的节目或内容呢？除了爆料不能讲的小秘密之外，还有什么啊？我想到一个小秘密了。什么？你自己的？我很喜欢吃百合。这不是小秘密吧？我喜欢吃百合，这是我好像算是公开知识。对，你有跟他们讲过吗？有啊，我的观众还有就是也喜欢吃百合的，会跟我分享。对，这是公开的。你也喜欢吗？喜欢的啊。太好了，我们有百合好朋友。那有什么啊？我在努力想你可以讲的小秘密。我想一下，我有什么小秘密？我知道我没有跟大家分享我的某些癖好，但我觉得 YouTube 不知道能不能讲，但我想你知道蛮多的。例如？你不知道，好，没关系。知道也不能讲，所以还是不要前进。不是啊，就是我不知道，是因为你们知道你们每次聊天都是一大串，我知道怎么。你这样等于是爆料说我们会在某个地方有一群人分享自己的癖好，你爆的料有点大哦。我没有想到你会爆这么大的料。
没关系，不知道剩下是谁啊？当然是不能讲啊。好刺激哦！怎么会这样？好，我还记得之前就是每次跟你联动的时候，就是应该说我们第一次在纳武科林的时候，你就说就是很想要爆炎，然后爆炎蛮快乐的。然后我感受到我们每次联动那个爆炎的比例都越来越高，怎么会这样？好恐怖！很好玩耶。我需要补充更多你的小秘密，我需要更多把柄，我们才能维持恐怖平衡。来啊，你需要吗？你需要什么？不可能在这里讲吧，这样就不是什么不能讲的秘密啊。说不定其实是不能讲的，我讲出来，那不就很有效果？不要啦，好恐怖！这会不会变成我被烧啊？为什么？就是什么逼迫来宾讲一些不能讲的啊？讲完就不是秘密了，不是这样讲完就不是秘密，对啊，可以讲。讲完就是公开的秘密。公开的秘密。不要啦，不要爆我的料啦！不要爆我的黑料，不要把我的黑料做成懒人包，谢谢。你的黑料哦，头上那个黑的2根。你黑料没有什么好做的啊。连做成懒人包的价值都没有。我很认真的思考了一下你的黑料要怎么做，但好像没有办法做。你说我为人正直，对不对？对啊。太好了，爱听。好，那个，请问最近有什么想宣传的吗？之后要出翻唱，我翻唱那个真度，耶！你说要出什么？真斗吧？我不知道他怎么念。对。啊！不是，为什么为人正直还要加那个哇啦，什么意思？我为人不正直吗？我想要看你做很多企划，你什么时候要做？你还要做什么企划？有一些是我想一下，很多都还是就是还在写，然后还没做完的，就是还没做出来。你可以许愿啊，你有没有什么特别想看我做的？你要当牛郎吗？可以啊，就是有钱好说。对啊，我看那个香槟塔，我就想说你可以当牛郎啊，结果今天没有准备香槟塔。你可以当牛郎耶！你当牛郎要干嘛？取悦大家，然后讲一些牛郎话。取悦大家，对啊。啊，要讲什么？你这淘气的小猫咪，是这样吗？不是啦，这太油了。不能那么油啦。不能那么油，我又没当过，我怎么知道？我也不知道就可能，谢谢你花那么多时间在我身上。这样就可以了。之类的。那谢谢你花这么多时间在我身上。为什么要当复读机？复读不行好难当。看来我 VTuber 做不下去，不能当牛郎，会饿死。好的。你现在知道你不能当牛郎了？好像当不了淘气的小猫咪到底是谁笑？就是那种尴尬到很好笑啊。结果最后想当牛郎，最后当着还是当成了小丑嘛？怎么会这样？牛郎的部分要赞助例会，太好了，谢谢欧拉夫。学习当牛郎，开学习台对啊，你可以跟伊犁思考一下怎么当。你直接把伊犁拖下水真的假的？如果伊犁愿意的话，我想他是蛮爱看的。我觉得骨头妹可以，他中文的那个效果做很好。骨头妹声音很好听呢。对啊，他声音好听。完全同意，太好了。你什么时候看男子会啦？你看女子会了，没有看男子会？好啦，男子会大家会想看哦。会啊。好吧，男子会要干嘛？聊爱情小故事？没有，就3个一起当牛郎就好了。不对啊，你可以去聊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我本来蛮好奇，男生聚在一起会讲什么奇奇怪怪的东西。我也蛮少跟男生聚在一起的，但好，我可以试试看。好，谢谢提供，居然是叫我去当流氓，不是流氓，牛郎，太好了。当流氓也可以，你不当过了吗？什么意思？
你不开过麦的，我台就不算吧？哦，这样就算了。好啦，也是有道理。对，好不算吧？，好。我当牛郎，真的假的？对啊，真的假的？好啦，那个之后有机会再来牛郎跟流氓都当看啦。所以你要一次同一个直播当2个、哦，这么累哦？太累了啦，那就可以分2场，可以水2集啊，可以水2集，肯定要水2集。哦，对，这个再请大家一定要当给我钱牛哎、哦，真的有牛哎、那里有好老的牛广告词。哦不，这个哦暴露年纪了，不能多讲。对面的女孩看过来，这又暴露年纪啊？不对，我没听过，我没听过。这是什么歌？这是什么歌？我怎么都不知道。好好喝吗？我蛮好喝的。啊，好，那个，毕竟今天没收钱，我们就不讲名字了。那谢谢子母来爆我的料，然后叫我去当牛郎。我好混沌哦！天哪，毕竟是水蒸气嘛，虽然我不知道关联在哪。谢谢。好尴尬哦！天哪，啊，哦，对啊，我们平常应该没有这么尴尬啦。没有啊，因为平常什么都可以讲啊，对啊，现在有很多恐怖的东西都不可以讲了。我想讲都不能讲啊，他会把我嘴巴捂起来，他好过分哦！这还好吧？这又不是把你拿去蒸包子、蒸蛙粿。所以你真的会拿手把我嘴巴捂起来？哇，好色哦！那个，我们今天那个就是谢谢子母来吐带，那我们就对，那我们就下次有机会。不要这样，不要这样，对，太恐怖了。好，这个，好玩哦！对，我们下次有机会再看有没有其他可以爆言的地方，再来爆言好了。好，好，谢谢，我们下次再来，拜拜。怎么会变成这样呢？怎么会？好，拜拜。我天哪！我怎么觉得他爆言的比例比之前越来越高了？怎么会变成这样子？我现在觉得好恐怖，我觉得我在言上的边缘。那个，我先跟刚刚出现的新朋友打招呼。等一下哦，感谢斯洛姆来，然后感谢我们的歪嘴狼，还有林奈哦，林奈的频道我之前搜寻的时候没有搜寻到，你等我一下。好，那我们就来找今天的下一位朋友，一物降一物吗？好 ，Hello， 有人离电话越来越近，体型差不多是屋住的话，手掌会把整张脸盖住。嗨，阿杜杜晚安啊！晚安，我刚刚睡着了，恭喜收益化。哇，所以你刚起床，你有吃晚餐吗？有吃晚餐哦，吃了才睡的。对，吃饱睡，睡饱吃。太好了，人生幸福莫过于吃饱睡，睡饱吃。真的真的，就是吃饱睡饱，真的是会让人蛮快乐的一件事。能吃饱睡饱是一件很幸福的事。真的。好，那有人介绍一下吗？好啊，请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好，大家好，我是2.5次元的创作者阿杜杜。然后我平常在 YouTube 直播，然后除了游戏杂谈歌回呢，游戏通常都会玩封印为主，然后也会拍 Vlog，还有一些奇怪的企划。对，大概是这样。
我知道你有时候还会做那个杂谈素材，对不对？就是封面素材。哦，对啊，因为我杜杜我在工作，然后阿杜杜在的公司呢，他们的分工非常的精细哦，所以不会让每一个设计师都很累，所以就会有一点比较有空闲的时间，然后就会偷做素材。没有偷做啦，我是在精进自己的设计能力。好，有道理，有道理。问就是对，那个对啊。发现刚刚打招呼没有跟银白打招呼，补一下。银白晚安，欢迎你来。刚刚讲到，对啊，那个之前那叫什么？那个封面素材里面，就是就是我自己也有很常用其中一个，对，就是杂谈的素材，对，真的很好用。没错。有我有看到，谢谢。谢，看到别人用我的素材就会觉得很开心。这是我的荣幸，哎呦，怎么那么客气呢？你是在抢红包是不是？没有啦，就我们那个要有礼貌啊。修啦，免啦，修啦。人来就好啦。对啊，阿嘟嘟其实也蛮会讲台语的。之前那个街访的时候有跟你多用到一点台语，然后后来那个灰记爱开杠也有找你来全台语聊天过。按个我的台语袂练转呢，我伫来出来拢是古台语夹杂啦。谦虚，搁谦虚，已经。那我真正就在听无呢。那有可能。应该是安尼讲，应该是安尼讲啦。就是阮爸爸妈妈讲话我听有，我要讲的话就唔知影，有常时啊唔知影要安怎讲。听就较听有，有的词可能唔知安怎讲。不要紧，就豆豆讲，就会愈来愈熬，这会使。敢讲就赢一半。我有咧加减看迄啥罗马拼音哦。你有开始咧看哦？加减。哎呦，袂歹，好，安尼后摆若有。不然我就想讲，大家拢咧用，我就加减看。想讲卖输别人安尼。嘿啊。安尼好，后摆若是因为我后摆有想讲，可能会做一寡考大家台语的这种节目是到才来甲你招，来甲你虐待，毋是虐待。讲出来啊！无啦，请问可以啦，可以哦，尽量，我尽力。好，不用有压力，不会处罚，对。没有，你要处罚我也是可以啊，你要处罚我，你要怎么处罚？突然这样问我也是答不出来。难接是不是？对啊，没有在处罚人的，就你这么善良哦。我知道很多人那个联动都比赛比完那个输的要处罚，但是我没有这个习惯呢，主要是怕罚到自己。没有啦，没有啦，就好啦。有真的要处罚，我也可以发明一下啦，我再想想。没关系，不用，谢谢。好，那不用，收起来。收起来，把这个想法好好的收在你的脑袋深处，千万不要拿出来。请问你对火蛇的印象是什么样子呢？有趣的人。谢谢，好爱听。Interesting 吗？有趣的人。好，太好了，至少不是什么很轻浮的人，太好了。我不知道怎么轻浮的人吗？有一些观众就是看到我这张脸就觉得我可能很轻浮。那个有一些想法可以收在脑袋里面，就是不用拿出来，没关系。确实。完了，好，那请问你以后有希望看到火蛇做什么内容或是什么节目吗？什么内容或什么节目？剧本杀还是什么嘛？就是想到什么戏说台湾，我还在做迄啥偷仔镜哦。哈，你要看剧本杀？
之类的啊，就是也许podcast，反正就是、我不知道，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那种8点档，8点档，好像蛮有气之类氛的。的嗯，就是以前都会跟着妈妈或是阿嬷看呐、然后我都跟我妈一起看那个什么8点档啊，一起小杂包，然后就甩一巴掌给他。嗯，就是要有一点那种狗血嘛。对呀、啊，想看这种的哦。不过确实感觉做那种8点档，或是像细说台湾就应该有蛮多民俗的小故事或是传说，这可能蛮有趣的。但是我本身这方面的知识没有很丰富，但有机会的话好像可以哦。嗯，啊，你等一下被这头啊剪。哎、但我记得真的有啊，就是有撞到，我真的记得细说台湾是好像什么有一集，然后什么拖阿家什么东西的。对啊，好像就蛮多不同的，就蛮有创意的啦。然后那个特效也是蛮可爱的，蛮好看的。那个不是非常 local 的特效，然后就很有气氛嘛。哎、没有，我跟你讲，你那个特效要是进化，我就会很不习惯哎。那个特效要 local 一点，你感觉就不对了。没错，可是 IPB 对呀、那种很 fashion 的特效就很不行，要有那种 local 一点的感觉。嗯，的确。不过有一些就是什么，我觉得恐怖片比较多，就是一些跟台湾文化特别有，就是特别像什么，反正就是台湾民俗恐怖的电影，有一些就是特效都会比较高级，但那其实也蛮有感觉的。虽然就会感觉跟戏说台湾是不同的感觉，对，是中邪之类的吗？或是什么很多呢，好像很多呢。我现在想到什么返校吗？然后还有什么女鬼桥吗？还有什么？好像我觉得这几年越来越多哎，然后就是特效也都有在进化，然后就也蛮有气氛，蛮恐怖的。我没有在电影院看过鬼片哎。啊，真的哦、说真的，是因为很恐怖。对啊，因为不是我不怕这种东西，可是我朋友会怕，就是我就说有可能某个恐怖电影它要上映了，然后我就说我想看看，然后我朋友就说为什么要那个花钱来个电影院下自己？我说哈，可是我想看看，我说不要了，我不要看这个。原来如此，你是为了体谅朋友所以不看恐怖片？那我知道了，我之后如果都不玩恐怖游戏，就是因为我要体谅我的观众。一定是这样，问就是。对，为自己找借口，为自己找借口。啊，你怎么办？你就是要等他下档之后，另外再去看吗？对啊，就是因为我家人他有买 Netflix， 然后有些片会在 Netflix 上面。那是蛮方便的。就是如果他们不敢看，或者是他们觉得无聊，然后我想看的，我就会在这里面自己看。有道理。我有时候也是，就有一些片，就是真的刚好没有其他朋友想看的话，就只能真的在 Netflix 之类的地方，是真的。那我来问一个很怪的问题好了。不对，应该先问这个比较重要的，就是你最近有什么事想要宣传吗？有，我上个礼拜11月29号是我的出道1周年，那我有那个推出周年限定的周边，在我的那个叫什么啊？在 X 就是社群平台有原本叫推特的对，有发表那个连结，对，然后有亚克力的立牌跟粘毛器爱好者徽章，那个亚克力的立牌的底座啊是细卡啊，好赞哦！好吃。我就是想问你这个问题，想问你最近有没有吃？没有，我最近我真的是超想吃，可是细卡都是我妈妈在买啊，我妈妈会怕，我妈妈会怕那个细卡，你知道不？她就是她会怕，但她还是买回来，然后就把那一只，因为人家通常都是处理好啊，冻掉之后，我妈就拿那个10块，我妈就拿着已经处理好的青蛙，对，然后就咕噜咕噜全部都丢进去汤里面，就看不到细卡原本的样子了。所以即使他会怕呢，但是因为他已经被分解了，所以就哇，天啊，查某囝就是安尼，嘿，
疼女儿，所以就是怕还是会去买。我最近有听说那个就是南部的超市哦，好像里面有在卖青蛙，害我好想去一下。好赞哦！好像在台南的超市吗？哇，很好奇，如果有机会去的话，对，想去看看，好像有在现场在卖细卡，很好奇。好像不错哎。如果我这边也有的话，我会更愿意考虑开料理台。细卡吗？为了细卡，你要煮吗？可以啊，为了细卡，我愿意耶，真的好爱吃，好想吃。我想去云林再吃看看那个，我一直没有机会去云林吃那个红烧细卡。云林真的是就是因为没有车，我有驾照，但我没有车。然后你知道要去云林要坐高铁，然后那边又没有什么车子，你知道吗？就是没有什么租的机车之类的。哇，那是真的有点不方便哦。不过我知道那边有一家非常有名，它有红烧跟清汤的都非常有名。你都是云林吗？对啊，是在你家附近？圆环嘛，云林圆环那边。我跟你说的应该是同一间。对，应该是哦。我吃过一次，我只有吃清汤的，希望下次我也可以去吃红烧的。我想试试看红烧，因为我们家一直都是煮那个清汤，你知道那个高阿呆吗？好像是一种中药吗？这我不知道哎，我嘛唔知，我爸爸和妈的教阮写个小A啊，就讲这细卡煮的高阿呆会大汉。好你报哎！原来是这样。我嘛唔知迄高阿呆是什么物件，那可能就是一种中药吧。这个我就没吃过了。我那时候吃清汤的，只有加那个九层塔跟那叫什么姜，但也蛮好喝的。我们家是，还有我们这边的店家是那个青蛙汤煮蒜头的也好吃。饿了。好，希望我们都有机会可以吃到红烧的。好，那感谢你今天突带call in进来，那我们之后有机会再来，看是要多讲台语，还是要聊聊青蛙话题都可以。对啊，大家记得去买周边，对，请去，谢谢。谢谢。耶，好。拜。那再次感谢你来，那我就去找下一位朋友啦。好，拜拜。原来高杯胎是狗尾草，原来如此。Hello， 大便。为什么我们的招呼语会变成这样？你大便了吗？我今天有上2次，我为什么要回答啊？你哪里讲有走吧？无呢，我最近拢放较健康的。健康会使。嘿，健康会使。我今仔日有放屎。好，多谢你的分享。差不多是5分钟。5分钟进前哦。嘿，对。大便。这个人来打电话之前在大便就对了。对，没错，我想说，哇，等等要去火蛇的那个庆功突带了，我还不先大一坨便在谢谢。我没有上台大便，我已经很棒了，已经很给面子了。没错，没有上台大便。恭喜火蛇收益化了！听说火蛇收益化之后有会员福利，就是有大便的音声，对不对？对啊，就是目前已经有的是那个叫你起床大便的闹钟语音，我还叫你起床放屎。真的假的？真的已经有了，现在加就会有了。现在
家就会有了，那我真的现在立刻送死。救命！对，这就是应你的要求才有这个福利的，因为之起前床大便啦，大家。对啊，起床再大，不要搭在床上。为什么要讲这个？大家你真的记得送啊！大家记得听啊，记得听大便啊，大便，骨头妹还收到，笑死！谢谢月台送了10颗不是送了10个会大便，还有爱美哎茉莉，大家都有得大便听了，太好了。谢谢月台主播，谢谢大伟前辈月台主播赠送了10大个，伟前辈，对啊，赠送了10颗，不是10颗，10坨大便， 10颗大便，哇，好哎。 10个人的大便砸到，太好了。没错，你还记得那个 GIF 吗？就是我拿着大便在那边丢的那个 GIF。我记得啊，然后上次换我用的时候，你就说，对这个人，上次我也用了那个的时候，这个人马上就说，你看你也爱玩大便。对啊，你也爱玩不是吗？你就说嘛，爱不爱嘛？我觉得现在否认已经来不及了，就这样吧。没错，对，对哈哈哈哈哈。有味道没有味道？我们那个都玩都是火蛇玩都会，就是会洗干净手的。那你会吗？你说会什么？会洗干净手还是？对啊，你玩完会洗干净吗？你不可以预设我是会玩大便，然后只是问会不会洗手，太过分了。这个问题问得很巧妙哎、不可以吗？所以你不玩大便？我美少女才不会玩大便呢，我会好好的把它冲掉。通常不是说美少女不会大便吗？没有说美少女不会玩大便啊。拜托，美少女也是人啊，人就是会大便的吼，只是玩不玩这件事情就是公道在人心嘛。有些事情还是不要问的那么细，我们要给美少女一点隐私，就是要玩就她会躲起来玩啊。对，我不会玩呐，白痴哦。哦，不是，我本来要请你跟大家自我介绍的，但我们刚刚算是有介绍到吗？那还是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陈月台，我是只3岁的狗狗，我不会吃大便，也不会玩大便。好诶，好诶，请大家相信他。对，不玩，不玩，相信月台，相信月台。然后在我的台上面有2期节目是火蛇老师来我的台教台语的，是在教大便跟尿尿的台语，那2集都非常的有趣。我觉得让火蛇拥有这么多屎尿的知识，我觉得非常的感动。而且现在不只是我拥有咯，因为经过这2次的教学，月台主播也拥有了屎尿知识了，谢谢。没错，招爸还有卡称丘贝头，没错，就是非常熟练。我真的好感动哦！就是你没过几天就会问我有没有早绑，你真的很关心我的健康哎。没错，而且火蛇老师最近都不会招把了，我觉得非常的感动。他的肠道健康有在守护，对大便小狗询问过之后，这是那个吗？这是好运大便小狗。没错，你已经被好运大便小狗询问了，接下来你的肚子30天内都会非常的健康，不会遭把。哇，太好了，太好了！请大家那个订阅好运大便小狗，还保佑你就是身体健康，放出来都对，都会成型，都会是健健康康，都会是巨龙，你擦亮眼，就是完整的一个巨。好，对不起。完整的一条龙好像没有比较好。对，对不起，哪有人一上来就在那边大便的、有人这样子吗？没，你最特别啊！哎呦，大便，那个，你以后有希望看到我做什么类型的节目吗？除了大便？突然没话讲，除了大便哦。不对吧？除了大便之外嘛，我思考一下哦。节目类型的吗？希望你可以一次邀
蛮多的人，然后你当主持人的那种节目。虽然我不知道现在还没有想到什么流程，但是感觉会很有趣。大变铁人三项，大变铁人三项感觉是要我办呢、你自己说的哦，不是我说的哦，他自己说的哦。我觉得他说的对。台语铁人三项之类的，再想想，好像有搞头之类的，或是一些很有趣的感觉，你当主持人很适合。谢谢，这是我的荣幸，这是莫大的肯定。没错，或是你也可以你可以办那个你从骨头妹那边那个拿来这个台语传话之类的。对，直接抢来用。就是VTuber 的事情怎么能算是抢呢？对呀，感情都很好，就是借一下，对，这个能算是抢吗？不能算啊，顶多算偷吧。哎呦，这当着他的面，那算是抢劫，那不算偷。那还是算抢。对啊，那还是抢啊。救命！月以己。我等等就写大便的几种写法，我忘记了。啊？什么啊？你说那个什么？我也不会背，突然不会背。大便铁人三项跟台语铁人三项，这是我们2026年的目标。太好了，我们那个明年如果还有金 V 的话，最佳企划。我就等一下台语铁人三项。我觉得入围还有可能，我不懂大便铁人三项金 V 奖到底要基于什么原因入围这项节目？创意要给分吧，而且你是关心大家的健康啊，这很有教育意义耶。寓教于乐，我们台都是寓教于乐，才没有才没有大便铁人三项不可以有哦。小二温马桶座，不要再越以己了。不要温马桶座，太有画面了，免治马桶哦。哇，会不会有什么最佳评审推荐、最佳便便奖？我觉得有意思。金 V 奖的金是，等一下，这个好像那个不行不行哦，不可以乱讲话哦。算了，我们自己办个金便便奖还比较有机会。哇，金便我一直来都有在考虑这件事情，我还有问其他 VTuber，但是评审的问题，我觉得评审对有点太牺牲了，就是你要看所有大便的一些照片之类的。评审只能你来当吧？我可以邀请一些，就是也很关心大家肠胃健康的主播，像陈火蛇老师，感觉也很适合当评审。我可以在这边乱 Q 其他的 V 吗？而且蛮大尾的。不要好了，我讲模糊一点。但是我好像知道你要说什么，但是我觉得我请不到。对啊，我觉得如果是医师类的话，可能对如何判断好大便是真的比较熟悉。但我好像请不到，就是开始我现在表情就跟我那个脸一样，超级变，超级变，好赞的名字，好赞的名字，救命哦！我真觉得可以试试看，你要给自己一个被拒绝的机会啊。好，没问题，我要写企划书了。交给我好期待，我就开始说想一下这个节目，然后就丢给火蛇说：“火蛇，你可以帮我生出这个企划书吗？”好喂，这样。如果哪一天就是我1个礼拜都没开台，可能就是我在写这个企划书，写到崩溃了。超级变的企划书。对，哇！但是真的好想看这个节目哦。那你愿意来当参赛者或是助教吗？参赛者是要拍自己的投稿大便啊？观众会看到吗？我觉得这个节目流程还有待商榷，说不定如果大家看得到那些实物，实体的照，不是食物，不是那个食物，是那个食物他不会吃。实体的照片的话，我觉得这个节目好像比较少人会看，大家可能会有点想说，有一点算好像蛮有趣的，但是有大便照片呢。但是对，不然开会线好了，会员制节目。对啊，我知道了，那个实体的照片就是会线。有道理。就是你先加到2阶会员以上，就可以看到所有参赛者的实体大便这样，然后其他的都是一些很那个随意的方式画出来的。描绘而已哦，好。哇，好棒哦，超级变 super！ 等你办，我一定参加，你叫我，太好了，保底一位。你叫我去我就去，真的太有趣了。没问题，太棒了，太好了，好像可以请
卫生纸或是免治马桶的厂商赞助卫生纸厂商。对啊，看要不要冠名赞助啊？就要又要温马桶座了。对，小二温马桶座。小二温马桶座。哦，我认真期待这个节目哦。好，没问题。那除了这个节目之外，你有什么想宣传的事吗？我差不多在15分钟后会有一个新的算新衣服、新衣装直播，有空大家可以小小看一下。然后对，大概是宣传这个。好欸，就是等一下哦，就真的是等一下。就是对，就等一下。原本要10点播，然后但是看到我们陈火蛇老师要剩10点出带，所以我就果断的把直播再往后面延一点。哇，太感谢了，太感谢了！我都不知道我这么的怎么说，我都不知道我可以摆这种架子。我大喂，没有，我不敢。哦不是大不是，今天没有大很大，所以不是。你哪一天真的大聚拢的时候，就是我很短好，那到时候再说，到时候再跟你分享。好，没问题，谢谢火蛇，谢谢月台砸了10颗那个汇集。大便，等下10点半记得去看他的新衣装哦。好嘞，感谢，这是我的荣幸。太好了，大便，就这样子在那个欢乐的大便声之中，就是对，好啊，那我们来找今天的下一位朋友吧。厉害，刚听到我的声，厉害，等一下后一位朋友看伊敢听到我的声，嘿，喂，有啥无？啊，安尼有。啥？敢会当请你先向大家介绍一下你家己。大家好，我的名叫做阿玲，我是福泽文图书馆台文化艺馆的馆长，嘛是迄无摩萨的头家安尼。我平常时我拢看迄个台语福泽文图书馆大汉的，所以我嘛算你的 fans。阮图书馆嘛才几年尔，我也无几岁啊，我少年啊。我的玲是安玲的玲，宁静安玲的玲。对，我拍字给大家看。你讲 Formosa， 请问 Formosa 是一个什么款的团体啊？Formosa 是一个内底全部拢是讲台语的 VTuber 的社团。哇！我一直想要看的这种团体总算要出现啊呢。这个社团咧，目前啊，因为我个人的问题，所以讲目前即马剩一个人。剩的人毋是你。这个人昨有甲恁做伙联动。这应该会当讲哦。会啊。对，就是昨有甲我做伙耍的。你就进来。恁来就是无摩萨的头期生。对。敢有决定啥物时阵要就是较正式的出道啊？那这出道的问题，就爱问恁来家己啊啦。因为伊嘛爱伊有时间，有较正式有要来做VTuber 这件代志。目前拢是搁咧做出道准备尔。我嘛搁咧讨论讲。到时阵出道爱用什么款的方式来去做活动安尼？好，安尼我就先期待啊，非得就是会期待，有机会嘛是。恁来讲伊无想法。不要紧，豆仔想，非得我嘛叫我的观众朋友拢出道，因嘛是哪做哪想，因为我家己嘛是共款。我昨恁联动煞有小可。我留伫咧迄个内底，甲伊利甲恁来小可开讲者，因两个嘛是拢叫我讲，我家己出道好啊。总会行到即步吼，早晚拢会
拢爱出道的啦。我即马就是我即马校长兼讲真诶，我着爱做图书馆的物件，啊，佮爱做社团的物件，佮爱做恁内的经纪人。嘿，啊，若个要出道，我若个出道，我着爱去做家己的。嘿，对 TMC。嘿啊，对啦，迄啲的莫甲你逼，嘿。袂啦，嘛是一个梦想啊，因为讲，无某啥即间公司，我开始创到今嘛，已经3-4档啊有啊吧。为图书，其实图书馆就是为着要用即间社团早开始咧铺文的啊。哦，是安尼哦。嘿。哦，竟然是安尼。因为做好侪文是较紧啊。啊，做 VTuber 较慢，所以就是讲，安尼图书馆做起来了后，我甲我的 fans 拢引流过无某啥内底安尼。哦，你的计划，你的音乐毋是音乐，你的计划是安尼。啊，系啊，本来是安尼啦，啊，毋过即马就是个人问题，因为我独资啦，所以钱开了啊，就过来就豆来。啊，原来是安尼。哦，好，希望恁顺势，因为我今仔早想要看到迄个，这就是用台语做内容的 VTuber， 真正想要加几个即种的朋友。你家己就是啊。啊，一个人无够啊，爱有伴啊，所以就才鼓舞大家。诶，呀，我感觉你台语讲了，就一定还有这啥？就一定是练等的，大久保的啦，一定是大久保的。对，一定是大，无是要对付大久保。啊，你声嘛好听呢，真适合。我较早就是，我较早嘛是做，安尼讲就歹势，要向要讲出来。哦，开始嘛是做咧，算声优啦哈。哎呦，莫怪哦。原来，好，安尼好啦，恁迄啲就是有机会，拢会做想要招恁做伙耍啦。啊，若是恁有确定啥物想要较正式嘅出道，嘛当甲我讲，啊，我才来替恁宣传安尼。好啊，这一定无问题啊。啊嘛是而且甲你讲一声恭喜啦，因为收益化会当开始连载啊。有影，这足需要诶。无钱开了就无通耍啊！这有影。嘿啊，像阮安尼。嘛真正无简单啊！就是拿出来做节目的，有的人是有做者 VTuber 拢是拿做家己的头路啊，拿做频道安尼。啊，毋管是即款的，还是讲较想要开迄，就是聊落的，规工拢咧舞频道的吼，即种就真需要大家支持吼。所以大家若有看到介意的吼，而且尤其是迄个。台语讲了好，啊，佮用做者台语咧创作的，真正爱甲支持一下，嘿，真正，我个人做好现的一个问题，请问你敢有较希望看到我后摆做啥物款的节目，还是啥物款的内容？节目啊，我昨有甲伊利讨论着，讲我有咧写剧本，啊，我会希望讲大家会当来。会当提供这个剧本互恁，啊，互恁去耍安尼。啊 ，TRPG 歹势，无讲着。哦 ，TRPG， 因为头拄仔有另外一位阿嘟嘟敲电话来，有讲想要看我耍迄个，华语讲剧本杀迄款的。哦，你头拄仔无讲 TRPG， 我想到的是迄款。哦 ，TRPG 我嘛是有机会想要试看卖呢。哎呀，哦，安尼应该真好耍哦。啊，我想要指定一件代志。因为歌的代志，敢会使讲？你是讲咱有偷讨论的迄条？嘿，会使。因为火子有甲我有甲我委托一条歌，啊，要写做台语的词。我目前当咧写，啊，写到要好啊。啊，我会希望讲这条歌是双人合唱的，我会希望伊利甲火子两个人来唱。各伊利，好啦，我咱是毋是先莫讲歌名？
我无讲，好，安尼咱就莫讲歌名啊。迄个原底吼，我个人就是足介意即条歌啊。迄阵我就想讲啊，好啦，无咧我来唱即条啊。我一听到迄歌名，我就想讲啊，好，恁一定想要听我甲伊利做伙唱，所以我其实嘛咧丢赌讲看敢要找。我还未决定要找谁啦。啊，既然你著安尼指定啊，我阁知影大家会介意啊，伊利若同意，咱就安尼啦，咱就安尼决定啊。嘿。所以伊利你 OK 吼，你若 OK， 咱就我昨有甲讲，咱就真正雄雄就讲好。真正是雄雄咧甲大家重大过低呢，那安尼过低嘿，那安尼。嘛是算讲，互大家知影讲我有咧写歌啦，所以若有要请我斗写，我欢迎哈。我嘛足期待会使看到。去私信，或者文图书馆、台文化园馆，还是你有我的 DC 嘛会当甲我讲安尼。好，迄个克利啊即个歌词迄部分。无问题。好啦，大家欢喜啦，大家欢喜。还是就哪讲？就算感谢啦，恁照顾阮查某囝啉奶安尼。讲到袂输啦，真正是要安怎？我是啥物学校的迄个老师安尼。因为我马上足紧张的啊！头一届，昨是啉奶头一届联动咧。嘿，应该本人应该嘛足紧张。感觉做老爸应该比较紧张啦，我感觉。我困袂去，食袂落困袂去。这业掉。落尾迄个即马有较无遐紧张无？困会去啊袂？有啊，昨困较好诶。昨困就好，安尼就好。无啊，昨困较好，是因为今仔透早6点要上班啊。哎哟，无困嘛袂使。这变。哎哟。天开了啊，无多。这真无法度。子母嘛讲啉奶足古锥的，伊足介意哎。感谢。我昨有去子母的台感谢子母。安尼真正要安怎讲？就是我一直拢想讲，我若有机会像昨迄款的节目，我就是感觉讲，我若是通好甲会晓讲台湾话的 VTuber， 愿意讲台湾话的 VTuber， 就是招做伙变做一个算是款仔嘛袂歹，着后摆若要做啥物讲台语的联动的时阵，你嘛会当小吹嘛无一定爱有我就想讲安尼，互大家熟悉嘛袂歹啊。感谢有即个有阿慧即个平台。我是平台好，嘛是啦，我嘛是真正有想要，就是发挥一下我即个功能因为我家己嘛爱看，安尼我嘛真正足欢喜对啊，安尼敢算一种红娘？要安尼讲嘛会使啦，会使啦，算媒人安尼会啊，媒人婆。会使算，时到要皇帝的时阵，我才来。无啦，爱互伊一包大包诶。有大包好，安尼定好，安尼一定好，安尼好。这无我都拒绝。对啦，迄个佫有上重要的问题，虽然我毋知影敢有请问最近敢有啥物想要宣传的代志？有啊，就是。阮查某囝，你着啉来啊！欢迎大家邀请伊做伙联动。虽然也未出道，也毋过陪做好啊，要联动嘛，拢会使。欢迎大家紧甲邀请安尼。这我想看卖安怎讲，就是因为我一直拢想要找会晓台湾话 VTuber 做伙联动咧联动的时阵，我嘛会偷偷听一下大家的腔口啉来的腔口应该是。我以早较无听到共腔口的朋友的，所以大家若是想要，因为我感觉讲，咱若想要加听台湾话，咱嘛是爱加听各所在无共的腔口，安尼你才会较知影。这嘛是真正，大家会使加找啉来算者。我感觉啉来台语嘛讲了好听，所以真正推荐互大家。安尼。
再感谢，感谢再感谢。免安尼，咱就台湾人就斗相挺安尼，嘿，拢朋友，家己人。你嘛甲阮就斗相共的啊。啊，就互相啊，我嘛，真正就朋友，目标嘛差不多，所以咱就做伙来，迄个，就有机会就通做伙做代志嘛，真好。我嘛是对恁真正足感谢的。我讲真诶，啦，阮对你较感谢，阮阮的感谢比你较济。免比这啦，免比这。好啦，安尼。或者后摆吼有机会，真紧就有机会，因为咱这礼拜嘛，对啊，咱礼拜就有礼拜暗时8点吼，一个会议爱开讲，是一个全台语的开讲节目。迄阵可会当甲进来讲话，水嘿，大家若有爱听，嘿，礼拜暗时吼，定定爱来，安尼，咱就期待恁刷落来精彩的表现咯。无问题。我这个来加趁一寡钱。辛苦啊，加油啊！感谢你。好，安尼，咱嘛咱就期待迄个拄好偷讲着吼，可能会出一条 cover，是唱台语的大家今日有听到的，恁就放伫心肝内。结果不知道为什么就偷偷告知了一下，预告了一下之后会有新东西。好啦，感谢大家今天来跟我一起，就是庆祝这个收益化的凸带，就真的还是很感谢大家一路以来的支持。然后今天真的有好多人买了会员，也有好多人送了会员，天哪，太感谢你们了！就是我会好好拿这笔钱去做更多有趣新节目的，谢谢大家。我们明天会再见面哦。我们明天晚上8点，一样是晚上8点，明天会有这个非常無耻的练财台。那到时候我会准备一个就是练财的菜单大家就是可以拿钱来点菜这样子。好，对，那还有就是礼拜天我们会有那个全台语的会计爱开杠到时候就是可以来听我跟 VTuber 的朋友们一起用全台语聊天。对，到时候会有君莫、林奈还有西语，对，我们会一起用全台语聊聊天。那大家可以配饭，对，就是那个如果想要泡泡耳朵多听点台语的很适合来。好，安尼今日的宣传各有今日到位的讲到这真足感谢真我讲真的就是感谢大家，就是一直给我支持。真正是无恁的支持，我就无法度行到这步。对即马就是想讲好啦，讲较白就是讲较白，即马就是迄个有感觉到较有钱较敢来加做一寡台语的内容所以就是前一阵仔有影是讲华语的较济后摆即马有这个叫做啥钱的这方面较无咧烦恼所以迄个台语的内容应该是会愈来愈济。所以大家若有介意我做台语内容就会使期待者，哇，真的很开心，火蛇说的话，这是我的荣幸，我嘛足欢喜的啦，就是会当行到这步，真正对我来讲是，互我向更较有自信安尼，更较有胆，后摆会使来加较拼的，安尼就。毋过该休困嘛，是爱休困所以虽然真正足够的，有足侪话想要讲毋过咱要是通结束的时阵爱结束。好啦，回对明仔载还会见面，所以大家毋免烦恼所以明仔载暗时8点就会使过来时到会有会练财这样子。好，安尼咱今仔日的放送就差不多到这，安尼咱就来去找外台啦。来去找外台，伊讲要有出新衫，咱来去看伊的新衫，拄好要开始安尼咱就陪去找伊多谢大家今日来，多谢大家今日加入我的會員，後擺就佫較濟有诶無诶大概也無啥正經的物件會分享互大家好，
好啦，真正要再会啦。OK，安尼，咱就再会咯，拜拜。所以拜托，莫阁出现什么意思？hen果嘛，准备要出道啊！我有看到hen果要出道的消息啦。迄个等日子较近的时阵，我阁会甲大家大力宣传吼。对，我真正足欢喜，就是我家己嘛小液化佫有看到足侪愈来愈侪哦，真愈来愈侪呢。我真足感动的，愈来愈侪用台湾话想要做内容的 VTuber 嘛开始咧活动啊。咱即个2026年定到的足精彩的，水。好啦，会不会讲伤济啊？真正休困啊。